我是历代最邪恶的大奸臣，也是随意操控帝国国政的实权者。可无所不能的我，唯一不能做的就是云雨之乐。所以为了心中的那份渴望，我决定启动转世大法，重来一生。即便生存几率只有1%，也不能动摇我的决心。有钱有势，武功高强又能如何？到头来还不是一个没了老二的死太监。遥想12岁那年，自己被黑心的奴隶商人骗走后，他就捡下我的老二，将我卖进了皇宫。此后的岁月里，我为了找回老二，不仅访遍了所有名医，还专心修炼，成为了皇宫第一高手，甚至还将无脑的皇帝变成了自己的傀儡。可最终老天却不遂人愿，所以我做好了转世一世的准备，下辈子定要享受云雨之乐，妻妾3000，不然绝对不能弥补我今生所憾。就在这时，皇帝哭哭啼啼的找了过来，李爷爷，云雨之乐真的那么重要吗？只要你终止这个仪式，我可以满足你任何要求。可我却毅然决然地拒绝了他的请求，还吩咐手下将他强行送了回去。可能因为从小看他长大的缘故，我早已将他视为了自己的亲妹妹。即使他开的条件让我有点动摇，但我深知身为男人最大的悲哀就是站不起来了。与其这么活着，还不如死了算了。旋即我命令法师赶紧继续。随着转世大法的启动，无数道刺眼的光芒开始从我体内爆射而出。当我再次睁开眼时，却发现一个老家伙正坐在我的旁边。见此，我下半身不由一紧，因为此人正是前世剪掉我老二的王三，这让我满脸困惑。这家伙不是被山贼砍死了吗？为什么会好好的出现在这里？难道自己不是转世而是重生了吗？想罢，我急忙掀开裤子看了一眼，还好，老二还在。老家伙看着我的操作也是一头雾水。孩子，你是哪里不舒服吗？闻此我先是一愣，紧接着就露出了一抹意味深长的微笑。大叔，谢谢你救了我，但我现在手腕有点疼，你能带我去附近的医馆看看吗？老家伙故作关心的将我扶起，还告诉我他家正巧有很多草药。我冷哼一笑，紧接着就折断了他的一根手指。怎么，你这是想绑架我，然后剪断我的老二，让我变成太监吗？闻言，老家伙满脸震惊，你怎么会指？话没说完，我又反手折断了他的胳膊。皇宫第一高手的身手可不是盖的，虽然现在没有内功，但好在前世学到的武功都还记得。随后我双手勒住他的喉咙，厉声道：我曾在皇宫到处打听你的消息，当得知你被山贼砍死后，你知道我有多么惋惜吗？就是你这个该死的奴隶商人，让我当了一辈子的太监。说罢，我就直接扭断了他的脖子，甚至还不解气地朝他吐了一把口水。前世手握权力金钱，却什么都享受不到，但现在的我不一样了，这一世我要为云雨之乐而活。2个月后，我正在朝着崆峒山的山顶爬去，为了心中的那份渴望，我一定会坚持，因为这个世上没有比云雨之乐更让我期待的。虽然花点钱就能享受，但我绝不能把几十年的童子身献给这种低级的快乐。我必须要和绝世美人谈一场甜蜜的恋爱，那种相互彼此的爱慕，才是肉体和精神上的双重快乐。这就是我追求的云雨之乐。所以眼下最重要的就是积累财富和名声，而我来崆峒山的目的就是加入以道家为中心的崆峒派。它结合了儒教、佛教、道教3种武功，也算是江湖上的名门正派。但由于功法的混杂性，总有人会把它和魔教邪派搞混。只要我能顺利加入，然后再结合未来的情报，相信过不了多久就会成为江湖上呼风唤雨的大英雄。想到这，我不自觉地阴笑起来。片刻后，我终于抵达了崆峒派的大门口。我毕恭行礼道：在下李哲秀，请问有人在吗？听到稚嫩的声音，老道士满脸惊讶，难道大冬天也有小孩子爬崆峒山吗？眼看无人应答，我又对着门口大吼：山贼害我失去了父母，现在我只想变强为父母报仇，还请崆峒派收我为徒吧。下一秒，老道士突然炸裂现身，这么小的孩子孤身一人爬崆峒山，你难道不怕死吗？我坚定地表示，这些跟加入崆峒派相比都不算什么。老道士闻言顿了几秒，紧接着就让我伸出手和胳膊。在经过一番摸脉后，他当即判断出我上山用了吐脉法，这是一种以蓄气为基础的心法。既然你已经领悟到此法，就说明你有一定的武功基础，这些都是父母教你的吗？我昧着良心点了点头，并表示练这个只是为了提高精力。随后老道士开始做起自我介绍，我是崆峒派掌门全英，本来加入门派需要经历各种考核，但看在你资质不错的份上，就破例允你入门吧。听闻此话，我表面上表现得十分兴奋，背地里却是露出了一副得逞的表情，因为快要垮掉的崆峒派怎么会拒绝新的徒弟呢？想罢，我又抽空做了几组提纲运动，为了以后的云雨之乐，现在必须时刻锻炼起来。可当我真正踏进崆峒派后，眼前破败的景象还是出乎了我的预料。虽然贵为9帮一派的崆峒派在50年前的正魔大战中损失惨重，但到现在连一个完整的阁楼都没有，是不是太夸张了？就在这时，掌门突然开口说要为我介绍一位师兄，而我自然也知道这位师兄是谁，那便是日后被人尊称为剑圣的刘振辉。眼下正好可以在他崛起之前花一些心思把他拉拢到自己这边。随后经过掌门的一番介绍，一阵激烈的雪暴就迎面扑来，下一秒一个飒爽的身姿就出现在我眼前。师弟你好，我叫刘振辉。见此一幕，我满脸惊诧，这小子怎么长得这么帅？这和前世的画像简直天差地别，很多女人为他争风吃醋，看来是真的。想到这，我整个人都不好了，这样下去未来的美人是不是都成他的？看我脸色不对，刘振辉关心地询问我是不是哪里不舒服。我表面回应他自己只是有些怕生，内心却是在祈祷他的老二只有3厘米。这时刘振辉突然拉起了我的胳膊，跟我走吧，我有很多地方想要给你介绍。在经过我的同意后，他就如同放风筝似的将我拽离了这里。可被男人一直这样拉着，让我心里很不是滋味，于是我奋力甩开了他的手。师兄，你快放手。见此，刘振辉先是一愣，紧接着就不好意思地表达了歉意。第一次有个师弟，我太开心了，是吓到你了吗？在冷静下来后，我也向他道歉，表示是自己反应过度，现在可不是计较这些的时候，为了以后考虑，眼下我必须要和刘振辉保持友好关系。随后刘振辉开始给我讲起了崆峒派的历史。在正魔大战后，这里只
剩下了掌门居住的玄河宫和弟子们居住的青云阁。但请你相信，崆峒派不会就此没落。从掌门那里听说，正魔大战时，没人想到魔教会最先攻击势力最强的崆峒派。听到这，我突然将他打断，因为他又慢慢朝我走过来了。我能理解师兄想把这里的历史告诉我，但我们可不可以保持些距离？我有点害羞。闻此，刘振辉变得有些沮丧，迫于无奈，我又急忙上前说道：“师兄，我想继续听你讲崆峒派的历史。”听闻此话，刘振辉瞬间高兴起来，而我则是一脸得意，哄一个同龄的男孩子，只要说些他们愿意听的就可以了。可让我没想到的是，刘振辉又忘乎所以的抱了上来。光天化日之下，两个男孩子勾肩搭背算什么事情？与此同时，掌门看着渐渐变小的雪，不禁感叹：看来崆峒山的冬天要结束了。记得10年前，也是在这个时候捡到了孤儿刘振辉，在发现他是习武的天才后，我就一直全心全意培养他，只希望他能重铸崆峒派的荣光。而哲秀的到来，刚好可以让他提前和年龄相仿的男人打上交道，并以此学会不被男人发现他女扮男装的方法。回到房间后，我躺在床上怎么也睡不着。今天是我加入崆峒派的第一天，也是充满意义的一天。可这一切都被那个刘振辉给毁了。要知道，他可是崆峒派的绝世麒麟，天才中的天才。前世他的爱慕者甚至为了他，在江湖上掀起了一场腥风血雨，是眼睛都不眨一下就能重建崆峒派的大人物。可让我想不明白的是，这种具备了能力、人品、外表的人，为什么看都不看女人一眼？世人都说他痴迷武功，但今天我算是明白了，他就是一个名副其实的基佬。这让我想起前世在皇宫时，亲眼见过那些没有老二的太监，为了心中的那份渴望，不断开辟新的道路。可我不是基佬啊，我是个要成为精力王的男人，绝不能让刘振辉对我的后面产生非分之想。想罢看着精神萎靡的老二，我又想到了另一种锻炼方法。眼下正好夜深人静，是时候动用欧克运动了。重生后第一天，我就发誓要为享受云雨之乐而活。只因前世我是一个守了50年童子身的大太监，所以为了心中的那份渴望，我必须快速积累起财富和名声。于是我拜入了虎落平阳的崆峒派。可令我没想到的是，前世振兴崆峒派的剑圣刘振辉，竟是一名表里不一的基佬。这让我想起曾经在皇宫窥到的一幕，没了老二的太监为了心中那份渴望，竟开辟了新的道路。这让我后面不由一紧，我可是要成为精力王的男人，绝不能让刘振辉对我的后面产生非分之想。想罢看着萎靡一天的老二，我又想起了一种锻炼方法。眼下正好夜深人静，是时候动用欧克运动。与此同时，显露出女儿身的刘振辉也想不明白，今天自己到底是怎么了，竟对刚入门的师弟犯了2次错。可能是因为突然多了一个家人，太开心了，实在没忍住。难道这就是有了兄弟的感觉吗？想到这，刘振辉的脸上不禁泛起了一抹红晕，希望我们以后的关系能亲密到可以勾肩搭背的程度。第二天，太阳刚刚升起，我就已经打扫好了厨房。虽然早有预料，但不得不说崆峒派是真穷啊。可这些对于我想成为大英雄和娶到3妻4妾而言，根本算不了什么。眼下必须珍惜每分每秒，给掌门和师兄留下好的印象。想罢，我又抽空做了几组提纲运动。就在这时，刘振辉突然闯了进来。师弟，你是一个人在准备早饭吗？我慌忙回应，这是师弟应该做的。刘振辉闻此顿时喜笑颜开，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么机灵勤劳的孩子。我一边附和一边暗叹，不得不说他这张脸是真特么帅啊！如果我能有他的一半，就不用再努力了。想罢，我向他解释是因为幼时失去了父母，所以很早就懂事了。如果我私自行动让你感到不快，我向你道歉。刘振辉急忙摆手致歉，我不是那个意思，我只是觉得你和我都是孤儿，同病相怜，所以就想过来帮帮你。这让我一阵无语，这家伙从昨天开始就一直道歉，他这是想证明自己是个老好人吗？随后刘振辉提出要帮我摘菜做饭，看来这家伙十分在乎师兄弟之间的感情啊。不过也是，前世剑圣刘振辉就只有一个被称为正道第一花的师妹，但那也是过了很久以后的事情，也就是说他现在就只有我一个朋友。如果只是因为这个，那么就先陪他玩玩吧。于是我表面友好的示意他只需在一旁指导就好了，内心想的却是绝对不能和他成为朋友，因为我只想借助他未来获得名声，或者利用他的名声去斩获美女，让他们沉浸在我的魅力之中。就在这时，摆放厨具的木架突然断了，而上面的大铁锅正巧朝着我的方位砸来。千钧一发之际，一只手突然扶住了我的腰，还紧握着我的手。来人正是刘振辉。师弟，你没事吧？此时此景简直令人无法呼吸，一时之间也让我不禁羞红了脸。同时我也在刘振辉身上闻到了一股野花的香气，但很快我就察觉到了不对。师兄快松手，不要再往下摸了。刘振辉急忙后退，红着脸向我解释这都是误会，还说绝对没有对我起歪心思。我也只能回应他不要脸红，气氛都变得奇怪了。看着手足无措的刘振辉，我也深感无奈。师兄，以后这种粗活就让我这个小师弟自己做吧，不然被师傅看见了，肯定气得大骂师门的秩序都被毁了。刘振辉嘴上应了下来，可身体又不诚实的帮我收拾起来。2个月后，崆峒派的练武场，师傅正在向我解释武功最重要的是什么。有人说是内功，所以不断吃各种灵丹妙药；还有人说是外功，所以不停挥舞拳头。但是真正强大的则是内功和外功恰到好处的调和，两者完美统一才会让武功发挥出最大的威力。而这一切的基础就是蹲马步，所以修炼时你可不能偷懒，姿势更是要保持标准。就算师傅不说，我也不打算松懈，因为这也是为了增强
养我的精力，强壮我的老二，为了以后的云雨之乐，这点辛苦都是甜蜜的。以前没了老二做太监时，就算拼命练外功，也无法摆脱中性的感觉，那都是因为自己练了那本该死的秘籍《葵花宝典》。一想到这，我就愈发生气，并暗暗发誓这一生一定要过上精英男人的生活。就在这时，刘振辉突然找了过来，师傅说今天的修炼结束了，让我来接你。我也没想到时间已经这么晚了，可这对我来说还远远不够。为了尽早脱胎换骨，看来必须想点其他方法了。我是权倾朝野的大太监，也是操控国政的实权者，可无所不能的我唯一不能做的就是云雨之乐。于是为了心中的这份渴望，我转世重生了，并且还拜入了未来最强门派崆峒派。可我深知想要成为精力王一样的男人，仅仅是基础训练还远远不够，而想要在憧憬的酒池肉林中不知疲倦，最重要的还是心肺持久力。于是夜晚时分，我独自一人来到了一处幽静的小树林。如果被师傅发现我偷偷修炼，肯定会把我臭骂一顿的。但为了心中的那份渴望，我还是不顾一切的开始了深夜运动。可还没跑出多远，我就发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来人正是刘振辉。突如其来的变故也把我吓了一跳，结果一个不留神就摔了出去。师兄你怎么在这里啊？可换来的却是刘振辉的一顿呵斥。我看你鬼鬼祟祟的溜出青云阁，所以就跟了过来，没想到你竟然在偷偷修炼。师傅说超过肉体极限的修炼只会害了自己，我可不能看着你再这样继续下去了，这让我懊恼不已。如果自己有1年的内功，说不定靠气感就能提前发现师兄的动静，而眼下如果封不上他的嘴，他给师傅打报告的话，那么这必将是一场损失精力的重大危机。于是我只好谎称这样做是有苦衷的，因为我并不像师兄这般天资聪慧，我只是一个交易学医的蠢材。可我并不想输给任何人，也不想被师傅赶出这里去街上流浪。如果我不刻苦修炼，别说比肩师兄，甚至就连站在师兄旁边的资格都没有。所以师兄可不可以不要把这件事告诉师傅？在我动情的演绎下，刘振辉沉默了，也让他想起了儿时被抛弃的经历。只因他从小就被人视为怪物，直到师傅的出现才给他带来了希望，更是让他明白自己也是站在这片天空下的人。就这样，他跟师傅上了崆峒山，想罢他就紧紧地将我抱在怀里。对不起师弟，没想到你还有这种苦衷。不过你放心，师傅肯定不会因为你学得慢就把你赶出去的。只要你进入崆峒派，无论你做什么，我和师傅永远都会站在你身边。所以当你觉得累的时候，就可以像现在这样依靠我。此时此景又让我整个人不好了，这种话一定要抱起来说吗？不对，我的第一次拥抱应该献给绝世美女才对。于是我试图挣脱，可无论我怎么用力都挣脱不开。该死的刘振辉，我守了几十年的纯情就这样被你夺走了。但很快我就察觉到了一丝不对，为什么他那里是软乎乎的？这时刘振辉终于将我松开。师弟，现在好多了吗？看着他一脸真诚的神色，我内心反而生出了几丝怜悯。没想到被称为天武之体的刘振辉，居然是雌雄同体发育症。虽然他那里是软乎乎的，但我十分肯定刘振辉是个男人，因为这是前世皇宫情报组织调查出来的结果。又过了一段时间后，师傅告诉我根骨基础已经打磨完毕，接下来就可以减少基础训练，开始专注修炼内功了。刘振辉开心地向我表达了祝贺，可我却高兴不起来。虽然能学习内功是一件好事，但刘振辉这段时间的骚扰简直让我快受不了。想到这，我无奈地摇了摇头，算了，现在可是有个比刘振辉更重要的问题。随后我告诉师傅自己不想减少基础训练，因为大部分人将外功练到维持体型的程度后，就会把精力放在内功剑术和步法上，但是我不能这样做。我表面上解释自己是个庸才，只有比别人付出更多的努力，才能辅佐师兄重建师门。虽然这样效率很低，但碰到相同的招式，力气大的那一方就会占有优势。实则内心想的却是，只有外功才能练出吸引女人的完美体魄，不然用现在这张脸，就算再怎么对女人献殷勤，都无法改变长得不如刘振辉的事实。所以完美的体魄和持久的精力，才是日后云雨之乐的关键。想罢，我一脸坚定地请求道：“师傅，请快同意吧。”在人人都崇尚内功心法的时代，我却只想专注于基础训练。师傅还以为是我傻了，可他不知道的是，只有基础训练才能锻炼出持久的精力和完美的体魄，才能在憧憬的酒池肉林中不知疲倦。只因前世我是一个守了50年童子身的大太监，所以为了心中的那份渴望，今生我只为云雨之乐而活。随后我一脸坚定地请求道：“师傅，请允许我继续修炼外功吧。”这让师傅倍感惊诧，难道哲秀已经知道自己的天赋很普通了吗？虽然他的这种想法对那些名门大派来说是错误答案，但对于重建没落的崆峒派却是最优解。于是他二话没说就将一本秘籍递到了我的跟前，拿着吧，这是内功小杨心法的口诀。虽然这个江湖对没有才华的人很无情，但只要你肯努力，就一定能成为了不起的人。所以我允许你内外兼修了。现在我就将小杨心法传授于你。闻此，我满脸欣喜地应了下来。很快就在一切准备完毕后，师傅便开始给我输送起真气，还让我按照刚才的口诀移动气息。此时我能明显感觉到一股热气在我心口汇聚，这是前世从来没有经历过的感受。它不像葵花宝典般彻骨的寒冷，而是像温和的太阳在血管里流动。这难道就是阳气？随后师傅祝贺我学会了内功，感受着与前世不一样的变化，我内心一阵暗叹，我终于不再是太监了。时间来到晚上，刘振辉找到师傅，并表明了自己的来意。师傅，我也想增加练外功的时间，毕竟作为师兄，亲身引导师弟也是我的责任。听罢，师傅脸上流露出一丝喜悦，你现在终于知道如何培养有爱了呀，就按你的想法做吧。对你来说，这些都是你要学的东西。待刘振辉走后，师傅独自望着窗外，不禁感叹，振辉和哲秀年纪这么小，就为振兴崆峒派而努力，这次先师的遗愿终于能完成了。与此同时，崆峒派的山脚下，莫名出
出现了许多被咬死的动物。很快，一条3只眼的巨蟒就从尸体旁掠过。第二天，一户人家看着被破坏的畜舍，满脸疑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些家畜本打算今天拿到集市卖的，现在竟全部消失了。说着一口气没提上来，就气得晕了过去。原来老农本打算卖了家畜，把换来的钱捐给空峒派，即使家里很穷，他也想尽所能的帮助空峒派，因为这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然而孙子却对爷爷的做法十分不解，那个乞丐窝一样的空峒派算什么呀？你现在都病倒了，为什么还想着这么做？说罢就气鼓鼓的跑了出去。爷爷也没将他的话放在心上，因为他没见过空峒派强盛的样子，那可是甘肃第一门派，对于当时的我来说，是给我种下希望和梦想的地方。但自魔教入侵后，那个令人憧憬的空峒派就被人遗忘。与此同时，为了梦想，我也在努力修炼，感受着丹田里积累的阳气，我一阵暗喜，这种感觉简直太美妙了。不过在使用小阳心法时，总觉得有点怪，难道是因为前世修炼了葵花宝典的缘故吗？师父之前说过，代表本派的纹样是逆太极，这是象征着师祖们教导的阴阳颠倒，它是指水在上面流，火在下面烧。总结来说，就是阴阳颠倒创造终极生命。这让那些无知的人认为本派的武功很像违反了自然法则的魔功，因此瞧不上我们。但空峒派一直以来的宗旨就是匡扶正义，铲除魔教。想到这，我不禁庆幸，还好拜入了空峒派，以魔制魔才是真男人的武功。就在这时，一道声响突然打断了我的思绪。小男孩声嘶力竭地呼喊：如果这里真的是重视侠义的甘肃第一门派，就请你们帮帮我们吧。听到声响的刘振辉也从房间走了出来。待我们见到小男孩后，他就将一切的遭遇全盘托出，这让我感到十分不解。你们家牲畜被偷不是应该报官的吗？小男孩道出了心中想法，我觉得那不像是人做的事情，就算是偷也没必要毁掉畜舍呀。那些家畜可都是爷爷多年的心血，爷爷本打算将他们卖了资助空峒派，但现在不仅梦想没了，他也被气得病倒了，所以还请你们帮帮我们吧。击杀了！在我和刘振辉的完美配合下，变异的3眼巨蟒终于被我们击杀了。结果由于中了蛇毒的原因，我的身体竟开始不听使唤了。就在小男孩跑来空峒山寻求帮助后，看着他可怜巴巴的样子，我和刘振辉最终同意先跟他下去看看。可当看到畜舍被破坏的景象后，我满脸震惊，这好像是蛇爬过的痕迹，而且还是条罕见的巨蟒。随后我向刘振辉询问在空峒山有没有听说过巨蟒的存在，刘振辉急于否认。空峒山若是有危险的动物，师傅都会及时出手解决掉，这让我再次陷入沉思。空峒山乃道教圣地，是座灵山，因为灵气的存在，普通动物很有可能发生基因突变。既然刘振辉没听过，就说明这条巨蟒刚出现不久。想到这，我嘴角不禁上扬，如果吃下这么大的巨蟒，那么精力一定可以得到巨幅提升。于是我私自将这件事情应了下来。可刘振辉却一脸担忧，瞒着师傅真的没事吗？我与李巨争，空峒山的居民寻求帮助，我们不能拒绝吧？况且还是这么有孝心的孩子，如果真的是巨蟒做的，在出现更多损失之前，就让我们一起解决掉吧。刘振辉闻此也终于同意下来。在将小男孩送回家后，我便和刘振辉顺着地面的痕迹，一路追查起了巨蟒的行踪。可刘振辉还是对瞒着师傅私下行动的事情放心不下。我再次苦口婆心相劝，师兄不必担心，我们这可是在做好事啊。安抚好刘振辉后，我虎躯顿时一震，因为巨蟒的痕迹在这里竟消失了。这时身后的刘振辉突然扯着嗓子大喊危险，下一秒巨蟒就从头顶袭来，一口咬住了我。看着如此庞大的巨蟒，我一阵暗喜，只要熬过了这次危机，不仅能加强精力，说不定还能像前世一样找到空峒派的绝学。随后刘振辉提剑赶来准备救我，可当一剑下去后，他整个人都傻了。由于巨蟒鳞片太硬，这一击根本没有对他造成任何伤害，反而还被他一个摆尾狠狠地击飞出去。眼看刘振辉靠不住，我摸到一根木头就朝巨蟒的眼睛刺去，伴着一声痛苦的哀嚎，我也趁机拉开了距离。这时我才发现自己竟中了蛇毒。在刘振辉赶来后，我急忙提醒他要小心一点，因为现在我们已经被暴走的巨蟒盯上了。刘振辉告诉我，巨蟒的身体很硬，而且攻击速度也非常快，必须要找到弱点一击毙命才行。闻此我急忙思考起应对之策。现在的刘振辉还没有成长起来，根本不是巨蟒的对手。我有前世内功的基础，就算中了蛇毒还能坚持一会，但是刘振辉要是也中了蛇毒的话，今天就要交代在这里了。所以我必须给他创造进攻机会。想把我直接脱下衣服示意道：师兄，我去吸引他的注意，你运用小阳心法提高剑的破坏力，然后再趁机将他解决。刘振辉闻此满脸诧异：你都受伤了，怎么可以？没等他说完，我一个箭步就冲了上去。任何生物都有弱点，更何况还是条瞎了右眼的巨蟒。于是我利用他右边的视野盲区来回闪躲，很快就将腰带缠到了他的脑袋上。眼看时机一到，我急忙示意刘振辉赶快行动。下一秒，刘振辉就运转内力提剑而上，只是一击就直接砍下了巨蟒的脑袋。刘振辉万万没想到，脖子竟然是巨蟒的弱点。难道师弟早就知道，才故意引导我砍下脖子的吗？可还没容他多想，就发现我已经瘫软的躺到了地上。此时的我只感觉整个身体热得发烫。看来药仙说的没错，蝮蛇的毒液有很强的阳气，但这对我来说也许并不是坏事。只要我通过运气行功，去掉毒气，吸收阳气，说不定我的精力将会得到进一步提高。可下一秒我就察觉到了一丝不对，为什么我的身体不听使唤了？
动嘴了，动嘴了！死基佬刘振辉最终还是对我动嘴了。就在我身中蛇毒瘫倒在地后，我整个身体就热得发烫，意识也开始变得模糊。刘振辉见此，第一时间将我抱起，他泪眼汪汪，满是愧疚，都是因为我师弟才变成这样的，我一定要救他。想罢他就将我轻轻地放在地上，紧接着就用嘴在我的伤口处吸了起来。我猛然惊醒的瞪大了眼睛，等等，我的贞操！于是我不停挣扎呼喊，刘振辉还以为是我舌头也中毒了，就又好心的帮我吸了一次，这让我整个人都傻了。刘振辉，你个死基佬！片刻后，我们开始烤起了鲜美的蛇肉，可一想到刚才的画面，我就不自觉的想吐。这时为我诊脉的刘振辉告诉我身体已经没事了，可让他好奇的是，我怎么会想到把蛇烤来吃？因为这种东西他还是第一次吃到。我则告诉他，蛇肉可是大补的食物，不仅营养很高，还可以补充精力，填饱肚子后，我们又顺着巨蟒的足迹找到了他的老巢，是一个位于半山腰的山洞。刘振辉告诉我，在这里他能感受到很强的灵气，这让我不禁暗叹，他的气感很强啊，前世估计就是凭借这个找到这里的吧。随后就在我和刘振辉一起踏进洞穴后，他就猜测这里会不会就是传说中的广成断穴。所谓的广成断穴，就是指崆峒派先祖修道的地方。传说300年前，崆峒派出身的天下第一人混元剑第5级子，就是在这种地方羽化登仙的。听到这，我不由得舔了舔嘴角，那么这里肯定有很多补充精力的灵药。就在这时，刘振辉突然发现地上散落着一盒灵药，这让我断定刚才的蟒肯定就是吃了这些丹药，在充分吸收灵气后就变成了巨蟒。很快我们来到了洞穴的尽头，看着宏伟的建筑，我不由得发出了一声赞叹。这时桌子上的秘籍引起了刘振辉的注意，三阴真诀、七杀剑、玄天剑、剑阳指等，都是些崆峒派失传已久的秘籍，这让刘振辉更加肯定了自己的想法。看来这里就是古代仙师们修炼的地方，传说中的广成断穴。随后他开心地把这个好消息分享给我，闻此我也十分兴奋，这就说明洞穴内肯定还藏着很多宝贝，不如我们分头行动吧。在经过刘振辉的同意后，我就第一时间冲刺起来，不能再浪费时间了，我必须要比刘振辉提早找到灵药，因为早一步吸收灵药，就有实力保护自己的后面了，也能离自己的春秋大梦更进一步。功夫不负有心人，我终于找到了一颗灵药。另一边，刘振辉也找到了一处温泉，可就在他准备上前查探时，我的一声尖叫就引起了他的注意。刘振辉还以为是我遇到危险，就马上赶了过来，可眼前的一幕却让他满脸震惊，这是弥陀圣水，它是由极阴之气经过千年时间汇聚而成，是世上最顶级的灵药，里面蕴含的极阴之气更是对男性的精力百害而无一利。这时刘振辉上前关心道，师弟你没事吧？我还以为是出了什么大事呢，可这对我来说差点就是一个大悲剧了，因为一旦男人的身体积累了阴气，体型也就会慢慢变成女人模样，如果自己吸收了弥陀圣水，那么花费心血培养的老二和精力就全都泡汤了。躲过一劫后，我不禁流下了激动的眼泪，可这么好的灵药不用又太可惜了。于是我平复好情绪，向刘振辉提议道，师兄，这么大量的弥陀圣水足够可以打通一个人的任督二脉了，不如你就吃下这个灵药吧。刘振辉当即拒绝，这可是师弟先发现的，还是师弟吃吧。我继续耐心解释，这种顶级灵药用在我这种废柴身上简直太浪费了，可如果平分的话，灵药的效果也会跟着降低，所以为了振兴崆峒派，还是师兄单独服用吧。刘振辉犹豫再三，还是不同意，因为师弟你的资质太差，更需要灵药补充，而我则可以靠着修炼达到上乘境界，所以还是师弟吃下灵药，以后和我站在一起吧。听罢我直接傻眼，这个榆木脑袋竟把我之前的瞎话当真了，既然如此，就只能祭出杀手锏了。想罢我就将他的手缓缓拉起，师兄，如果是我这个弟弟求你呢，我想把灵药让给师兄，我这么做可都是为了你啊。闻此刘振辉脸上不由得泛起了一抹红晕，更是想都没想就应了下来。果不其然，他还真是觊觎我的美色呀。随后我告诉刘振辉，弥陀圣水是极阴灵药，必须使用阴性内功才能充分吸收。刘振辉突然想到刚才发现的三阴真诀，旋即他就翻看秘籍开始了默背。见此一幕，我不禁暗叹，他翻书的速度可真快啊，不愧是天武之体的奇才。很快在背完口诀后，他就缠好布条准备服用。既然这是师弟让给我的弥陀圣水，那么无论发生什么，我都不会辜负他的一片好意。可就在他喝下弥陀圣水后，体内传来的感觉让他顿时瞪大了眼睛。这是一颗所有人都梦寐以求的灵药，可它却让我感到不寒而栗，只因它蕴含着极强的阴寒之气，一旦男人吸收就会慢慢变成女人模样，这对于想要在酒池肉林中驰骋的我而言，简直是百害而无一利。于是我便将这弥陀圣水让给了刘振辉，可就在他服下的那刻，阴寒之气就开始在他体内疯狂肆虐，紧接着身体就冷得不停颤抖，心脏更是仿佛冻住了一般。见此一幕，我顿感不妙，难道刘振辉无法控制圣水的强大阴气吗？随着刘振辉整个身体慢慢被薄冰覆盖，下一秒他就出现在了自己的精神世界，紧接着儿时的画面开始在他面前上演，乌鸦杀死了燕子一家人，所以他就杀死了乌鸦。这时心魔突然扭头看向刘振辉，你知道吗？为什么大家都在骂我？为什么都说我是怪物？还没等刘振辉有所反应，下一秒心魔就面目狰狞地朝他袭来。与此同时，我也察觉到了一丝异样，本想让他吸收灵药快速成长起来，再依靠他的名声去捕获美人的芳心，可现在看来他极有可能是被自己的心魔入侵了。虽然不愿意与他有身体接触，但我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个好股票变成废纸吧。于是我开始给他输送起真气，师兄，你快点吸收弥陀圣水的阴气，然后念着三
山阴真诀，配合我告诉你的穴道，引导阴寒之气。如果你不振作点的话，真的会走火入魔。而此时刘振辉也听到了我的呼喊，可心魔掐着他的脖子，让他根本无法动弹。眼看刘振辉越来越危险，为了我光明的前途，我也不能让他变成废人。刘振辉，算你走运，你的师弟前世可是绝顶高手啊！想罢，我又给他加持了一股强劲内力。而此时刘振辉还在为摆脱心魔控制拼命挣扎。随后他捡起一旁的石块，用尽全力就朝心魔的脑袋砸去。在摆脱掉控制后，心魔也彻底被激怒，还没等刘振辉跑出多远，他就一个箭步冲击，直接将刘振辉轰飞了数米。丧失战斗力的刘振辉一脸绝望，难道我就要这么毫无价值的？话没说完，一道声音突然传到了他的脑海：师兄，不要放弃。紧接着一股强劲的内力就注入到他的体内。师兄，你要振作点，不要被眼前的心魔打败啊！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吸收灵药，我会帮你扩张穴道，虽然会让我很痛苦，但只要能给你创造出机会，一切都是值得的。听到这，刘振辉也打起了精神，师弟冒着危险帮我，我一定不能辜负他的心意。想罢，他当即起身发起了反击，只是一拳就直接将心魔打飞，紧接着就盘膝而坐，吸收起了弥陀圣水。心魔感受到他为了压制阴气，用光了所有内力，他才会趁机苏醒，所以只要能填补内力，那么击败心魔就很轻松了。可就在这时，心魔也缓了过来，二话不说就朝着刘振辉冲了过去。千钧一发之际，我又急忙给他输送了一股内力，下一秒数十根木棍就将心魔牢牢锁住。很快，在刘振辉打通任督二脉后，心魔又击散束缚冲了过来。他是江湖上赫赫有名的剑圣，也是万千少女的梦中情人。可让我感到好奇的是，他的胸部为什么比普通男人的更加突兀？就在心魔冲散木棍再次朝刘振辉袭来时，千钧一发之际，他及时吸收了弥陀圣水，仅仅是一个眼神，就将心魔打入了万丈深渊。与此同时，我也感受到了他的气息逐渐变得平稳，于是我示意他把阴寒之气送入百会穴，因为那样就离突破任督二脉的境界不远了。面对着我真心实意的关切，刘振辉一时陷入了恍惚，好像师弟从一开始就这样，一直在为我考虑，不仅把最重要的东西让给我，还在危急关头拯救了我。谢谢你这么照顾我，我绝不会忘了这份恩情，就算全世界与你为敌，我也会坚定地站在你身边。片刻后，刘振辉终于成功地突破了任督二脉，同时外面的身体也进入了忘我之境。可让我感到好奇的是，他的胸部为什么比普通男人的更加突兀？难道是因为弥陀圣水的缘故吗？想到这，我顿时幡然醒悟，难怪前世的刘振辉看都不看女人一眼，原来是身体条件给他带来了很多困扰啊！就在这时，一簇冒着红光的植物突然引起了我的注意，待我走上前才发现，竟然是可以补充精力的红阳台。见此，我开心地做了几组提肛运动，紧接着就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现在正好可以趁此运气练功，本来应该把灵药的精气放入丹田转化成内力才对，但这次我要把红阳台的力量扩散到全身，因为只有身体变得强壮，才能提高精力。虽然红阳台没有弥陀圣水那么厉害，但能得到一具百病不侵的身体，也算是件好事。可就在我修炼结束后，却发现刘振辉竟消失不见了。难道他去洗澡了吗？既然这里是五极子的密洞，想必一定有浴池之类的吧，那么我也和他一起去洗洗吧。可让我没想到的是，刘振辉一个大男人竟然对这件事十分抗拒，对此我也只好答应在外面等他。这让刘振辉松了口气，差点就被师弟发现自己是女人了。师父曾经说过，在江湖上只有男人才不会被人瞧不起，也会少遇到很多麻烦事。虽然刚才十分惊险，但好在吸收了弥陀圣水，如果不是师弟，我肯定就成了一个废人了。为什么这么善良的人就只是我的师弟？想到这，他脸上不由得泛起一抹红晕，心里更是产生了就算没有遇到困难，也想照顾师弟一辈子的想法。反应过来的刘振辉一脸惊诧，我在胡思乱想什么？我对师弟的感情就只应该是师兄弟之间的友爱才对，因为无论是重建师门还是站在师弟身边，都是无法用弱女子的身体去做的。我必须是个男人。与此同时，在外等候的我已经被洞穴的景观深深震撼，四处镶嵌的夜明珠足以说明当时崆峒派的财富，可由当时天下第一人混元剑帝五极子创立的门派，谁会想到如今会如此没落呢？50年前，在崆峒派遭遇屠戮后，只有一个人活了下来，那就是天雷剑灵白仙。由于崆峒派辉煌不再，上乘秘籍也全部被烧，他一生也仅仅收了一个徒弟，那个孩子就是现在的崆峒派掌门人伏魔剑客全英。虽然这个绰号听上去很帅，但江湖人都知道这是在讽刺他，因为这是想要吞掉崆峒派的邪道门派邪阴会，为了嘲笑伏魔剑法的丢失特意给他取的。好在这次在山洞找回了秘籍，也算是一个很大的收获。五极子虽然并不是未卜先知弄了这个洞穴，但对于现在的崆峒派来说，可谓是天下掉金子了。当时五极子为了隐居，抹除了有关洞穴的一切传闻，所以魔教才没找到这个地方，这让我感到十分困惑。五极子为什么会把犹如圣地一样的密洞从历史上抹去呢？要知道魔教入侵前，崆峒派可是甘肃第一门派，五极子也不可能提前预测到崆峒派的没落，难道仅仅是为了隐居吗？但让我更好奇的还有一点，前世的刘振辉是如何找到这个地方的？完了，我的第一次又没了。但值得高兴的是，我和刘振辉终于破解了伏魔剑法。就在我对前世刘振辉如何找到密洞心生不解时，他恰巧从浴池中走了出来。师弟，你也快去洗澡吗？见此，我整个人都呆住了，脸上更是不由得羞红起来。难道是弥陀圣水的缘故吗？他的脸好像比平时还要漂亮。想到这，我直接赏了自己一拳。想什么呢？他可是个大男人啊。不过话说回来，刘振辉这小子确实越来越帅了，而且身上还有一股淡淡的花香，我是不是也应该带个香囊注意一下形象了？可很快我就否定了自己的想法。算了，打
打扮的再好看，这张丑脸也已经是个不争的事实。待我洗完澡后，刘振辉正在整理找到的武功秘籍。目前崆峒派只有小阳心法，而在这里我们不仅找回了三阴真诀，还找回了所有内家气功。当小阳心法和三阴真诀练到顶级后，就可以学习更厉害的混元一气功。可让我感到困惑的是，这里竟没发现混元一气功和伏魔剑法。根据前世东厂的情报得知，刘振辉就是在这里得到的伏魔剑法，可宫中的情报绝不会出错，这就说明武吉子肯定是以一种别的方式留下了剑法秘籍。那么达到生死境的武吉子究竟会以什么样的方式留下剑法呢？这时刘振辉突然想到了什么。对了，之前我在浴池旁的洞穴里发现了一道巨大的剑痕。听罢我急忙示意刘振辉带路过去看看。当来到目的地后，映入眼帘的景象让我不禁赞叹，这简直太壮观了。师兄，这面墙后面好像有什么东西。关闭这面墙的应该是300年前的机关装置，打开时如果力气过大或者太小，这个机关就会彻底封掉整个洞穴，所以无法施展伏魔剑法就打不开这个石壁。但好在我会一点伏魔剑法的口诀，原来前世皇室为了制衡武林，收集了各个门派的绝技，并开发出了破解的招数。虽然自己并没有掌握所有的真传绝学，但由于崆峒派伏魔剑法很有名，自己就学了一点，所以我一眼就认出这些剑痕就是武吉子留下的伏魔剑法。想到这，我嘴角不禁上扬，这石墙后面肯定有武吉子留下的好东西。随后我开始在这个洞穴不断探索，因为所有武功都有步伐，而这个洞穴的所有一切都是武吉子给的提示。很快我就发现了地上的剑痕，于是我顺着剑痕开始找步法施展的地方，最终我找到了一处被藤蔓遮住的石壁。待我一剑下去，只见几十道剑痕赫然出现在我们眼前。由于武吉子留在石壁的伏魔剑法太过深奥，我和刘振辉花了2天时间才解读了出来。期间刘振辉最先看出来石壁上的闪电形痕迹就是从另一个石壁开始的伏魔剑法，而为了修复剑法，我们绞尽了脑汁，并借鉴了所有崆峒派的秘籍，然后再结合我的记忆，这才得到了正确口诀。接下来就是教他剑法的修炼。我怎么也没想到这辈子第一次的亲密接触竟然给了一个大男人。可恶的刘振辉，你要抢走我多少个第一次啊？就这样在我俩不懈的努力下，伏魔剑法终于被刘振辉学会了。可刘振辉却看着长剑满脸质疑，现在只要向石壁使用伏魔剑法就行了吗？这样真的没问题吗？师父曾经说过，如果不会混元一气功，就无法施展完美的伏魔剑法。我当即给予肯定，因为石壁上的剑痕本来就是为了给剑法达到顶级的人准备的。如果师兄你不是天武之体，我们甚至无法修复伏魔剑法。刘振辉询问道，难道就没有其他方法打开石壁吗？我则示意他不必担心，就算是机关装置，但毕竟是过了300年的东西，只要能利用好气感，再配合伏魔剑法，就算没有达到顶级水平，也能一剑将它劈开。打开了，武吉子的密库终于被我们打开了。可让我震惊的是，减掉我老二的王三竟又出现在了我面前。就在刘振辉学会伏魔剑法后，他却对能否打开石壁提出了质疑，因为师傅曾经说过，如果不会混元一气功，就无法施展出完美的伏魔剑法。我则示意他不必担心，因为我心中早就想到了破解之法，毕竟自己曾经可是情报组织的老大，用气感解除机关装置的水平更是全天下数一数二。本来要用伏魔剑法锐利的锋芒解开封锁，但因为这是很久以前的技术，所以除了核心装置外，其他装置根本无法区分剑气和气感。只要利用好这一点，就算达不到伏魔剑法的顶级水平，也能将石壁轻松打开。很快在我的一番操作下，我向刘振辉点头示意成功了。刘振辉当即心领神会，紧接着便开始为施展伏魔剑法做起准备。见此一幕，我嘴角不禁上扬。刘振辉，尽情施展你的才能吧，今生的你会和前世不一样。说着，刘振辉就开始迈起步伐，紧接着一个冲刺上去的同时，一道惊涛骇浪的剑气也顺势落下。下一秒，狭窄的石壁竟缓缓打开了。刘振辉激动地握住我的双手庆祝：“师弟，你好厉害啊！真的谢谢你，居然还让我学会了崆峒派的镇山绝技。”我则提醒他现在还不能高兴太早，我们去确认下武吉子留下了什么吧。可当踏入石壁后，我就不知不觉地失去了意识。再次醒来时，却发现自己的双手已经被铁链锁得结结实实，而面前2个人也好像在嘀咕着什么。还没等我反应过来，那个前世剪掉我老二的男人扭头给我打起了招呼。见状，我神情一震，竟然是王三和皇宫的中介商张贤。这让我心中顿时有了答案，原来是进入石壁后中了幻术啊！该死的混元剑帝武吉子，竟然让我看到这个恶心的幻觉，我一定要让你付出代价。这时王三一脸阴笑地走了过来：“小家伙，你应该要感谢我才对啊，毕竟在宫里生活总比饿死在外面好吧，而且说不定你还会成为一手遮天的大宦官呢，到时你可别忘了我和张贤的大恩了。”说到这，我顿时火冒三丈，他说的没错，我在前世确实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存在，但是有权有势又如何，到头来还不是一个想站都站不起来的死太监。想到我的体内就迸发出一道刺眼的光芒，虽然重生后我的身体失去了所有内力，导致时间逆流，这个结果也很正常，但是我的精神力却没有消失。凭借着这一点，我轻松地摆脱了束缚，还不等二人有所反应，他俩就瞬间被我冰封了起来。如果现在这一切是发生在我的精神世界里的话，那么我的武功绝对不会消失。旋即我手指一勾，下一秒数条冰锥直接把他俩戳成了冰渣。虽然不知道张贤如何，但王三早就被我亲手解决了，这么粗糙的幻术怎么能骗得了我？可就在我出神之际，幻术的场景竟悄无声息地转变了。这时一只纤纤玉手突然从我身后摸来，待我反应过来后，却发现自己已经身处在了向往的酒池肉林中。相公你真厉害，消消气，快来抱抱我，这让我不喜烦恼，真是煞费苦心啊！为了迷失我的心智，竟量身定做幻术阵，但我可不是一个随便的男人，除非是
是两情相悦的云雨之乐，所以无论在幻影里出现多美的女人，对我来说都没用。想到我直接一拳将幻境打碎，可紧随而变的场景却出乎了我的预料。只见一个散发着浑厚内力的男人正朝我走来，还没等我询问对方的名字，下一秒男人就提剑朝我发动了攻击。看着这般压倒性的气势，我心中顿时有了答案。没错，这个人就是300年前挡住魔教攻击，拯救了武林的崆峒派最强高手，天下第一人，混元剑帝武吉子。我一边闪避一边解释我不是敌人，武吉子却认为我在说谎，因为他早就看出了我精神力是绝顶高手，但身法却连3流都达不到，灵魂上还充满了逆天之力。你要怎么证明你不是魔教的奸细呢？此时的我已无力再战，眼看凌厉的剑气再次袭来，千钧一发之际，我突然转身运转起小阳心法向他跪拜。崆峒派镇山弟子李哲秀，拜见祖师爷。见此一幕，武吉子满脸震惊，紧接着就强行改变了剑气的攻击方向。一阵沉默过后，武吉子收起兵器，哈哈大笑：“你这个徒孙很聪明啊，既然能运出小阳心法，看来你肯定就是崆峒派的弟子了。”说罢，他一手将我扶起。考验到此结束。我是混元剑帝武吉子在300年前残留的意识，我还是第一次遇到像你这样同时具备了逆天之法和神仙之道的徒弟。我起身反问：“这有什么问题吗？就算我用了逆天之法，不还是崆峒派的弟子？”武吉子并没理会，而是自顾自地嘀咕起来，以夷制夷，难道这是老天的意思吗？没错，想要应对逆天之法，也要学会使用逆天之法才对。这让我听得一头雾水，什么以夷制夷，逆天之法？我只是希望重新长出老二，享受云雨之乐而已。但想要达成目标，现在还需要确认一件事才行。于是我向武吉子询问道：“混元剑帝在石壁后留下的遗产是武功吗？”武吉子也没想到我竟这么直接。如果我说是呢？闻此我急忙弯腰行礼：“那么拜托，请不要把武功传授给我，能不能传授给和我一起来的师兄呢？因为我只想成为2把手，过上吃香喝辣的好日子。只要练好这次找回的崆峒派秘籍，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振兴崆峒派的重任应该交给刘振辉，只要能得到混元剑帝的指点，他就一定能得到一股很可怕的力量。”听罢，武吉子摇头苦笑：“你居然这么蠢，你还不明白吗？你命中注定会来到这里，因为将来一定会再次降临逆天的凶星。”我还是没能听懂他的意思。混元剑帝是阻止300年魔教入侵的大英雄，当时的他应该解决了全部魔教才对，可他现在说的意思，难道是魔教还会卷土重来吗？完了，我憧憬的云雨之乐又多了2个未知隐患。于是为了不让自己的渴望破碎，我毫不犹豫地接受了剑帝的武功传授。就在武吉子告诉我将来一定会降临逆天的凶星后，我一脸懵逼。混元剑帝是阻止血教入侵的大英雄，当时的他应该解决了全部教徒才对，可他现在说的意思，难道是血教还会卷土重来吗？血教是由天魔神教极端势力组成的第三方过激派组织。300年前，血教的老大血尊带领众教徒在混乱期进行了无差别屠戮，传闻当时不仅血流成河，甚至统治中原的元朝皇帝也仓皇逃跑了。就在血教占领没有主人的中原后，混元剑帝武吉子带领武林盟在潘阳湖与血教展开了殊死搏斗，最终武林盟获胜。惨烈的潘阳湖大战后，明朝也随之建立了起来，武林也从皇室那里得到了官武不可侵的特权，这也是皇室承认了武林盟打败了血教。这时武吉子回应不能再继续泄露天机了，对此我愤恨不已。该死的，看来这个情况比自己想象的更加严重。前世血教没有任何动静，可这一世我的人生轨迹早已截然不同。如果血教和魔教2股势力同时入侵中原的话，想到这我牙关紧咬。本打算让刘振辉维持中原的和平，自己过上躺平的好日子，可现在却多了2个未知的隐患。一旦战争发生，无论男女老少都会对未来充满不安和担忧。届时和我一起恩爱的妻子们，如果因为战争心力交瘁，最终抱憾入土，这该由谁负责呀？一想到这，我顿时气得浑身打颤。我绝对不要这种未来，也不要酒池玉林中有这样的担忧，更不能允许我的乌托邦有任何的不安和悲伤。想把我的想法也产生了转变，既然剑帝选择了我，一定是有理由的，反正最终是让我变强，根本不需要犹豫，所以这次的机会只能由我得到了。但这并不代表我要取代师兄成为振兴师门的主角，我只是单纯的想让以后美好的生活多一层保障。这时武吉子突然开口：“做好接受指导的准备了吗？”我则一脸不解，还能有什么准备？我是崆峒派的弟子，应该已经具备资格了吧？武吉子当即揭露了我的内心，在幻觉中想着酒池玉林的家伙，嘴上倒是挺能说。你该不会打算把本派的镇山绝学用在那种低俗的快乐上吧？这让我冷汗不禁溢出额角。沉默片刻后，我向武吉子一本正经地解释道：“我的目的并不低级，云雨之乐乃世间自然原理，况且我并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人，我没有被幻觉迷惑，不就是最好的证明吗？我只想和喜欢的女子过上幸福快乐的日子，你怎么能把我和那些邪魔外道相提并论呢？”听完武吉子不免有些头疼，居然还有这种奇怪的哲学，这让喜欢你的那些女人们怎么想？她们会因为嫉妒而感到痛苦的。闻此，我信誓旦旦地保证，我不会做自己承担不了的事情，所以你说的那种事绝对不会发生。看着我坚定的神色，武吉子也只能无奈大笑。我承认你的抱负不错，毕竟能对抗逆天的人，脑子不正常也是应该的。随后武吉子准备将武功传授于我，并告诉我要抛弃以前积累的星象武道。闻此我求之不得，这种太监的武功就算用不了也没关系，如
如果可以的话，我恨不得让这种武功从世上灭绝。五级子当即夸赞我觉悟很强，紧接着就向我传授了空峒派武功的桀骜混元武极道。只要把阴阳传道的妙理施展在大宇宙上，再将二合神功修炼到最高层，就能领悟到混元武极道。最后他还不忘提醒我，同时拥有逆天之力和神仙之道的徒弟，你一定要努力修炼二合神功啊！这时我猛然睁开了眼睛，在看到躺在我身边的刘振辉后，我急忙将他叫醒。刘振辉告诉我，刚才他看到空峒派被毁了。我向他解释这是剑帝留下的幻境。在刘振辉还没回过神来时，我突然发现了摆在不远处的一个神秘箱子，想必那就是剑帝留下来的二合神功吧。可就在这时，头顶开始不断有碎石掉落，我当即意识到这是因为剑帝维持在这里的力量消失了。眼看山洞即将坍塌，我赶忙跑到宝箱跟前，拿出了二合神功，随后就和刘振辉一同朝着出口的方向跑去。在成功脱离险境后，我和刘振辉同时长出了口气。虽然密洞彻底被毁了，但好在带出了失传的武功。这时刘振辉示意该回去了，我欣然的同意下来。但在回去之前，我还要再去一个地方。空峒派的独门绝技终于失而复得，风华绝代的小师妹也即将闪亮登场。此时小男孩拿着行李呆呆地站在原地，脸上也流露出一丝担忧。原来自从他去空峒派寻求帮助后，却迟迟没有听到我和刘振辉的消息，想罢他就自责地流下了眼泪。都怪我，如果因为我两位哥哥出事了可怎么办呢？这时母亲的呵斥声传来，爷爷身体不舒服，连你都要给我添乱吗？而爷爷言语中也有些不舍，我们真的要离开这里吗？母亲点了点头，表示家里已经够穷了，现在连唯一的经济来源畜舍也没了，我们得去一个可以养活自己的地方。就在这时，我带着刘振辉赶了过来。我们是空峒派的弟子，我叫李哲秀，这位是我师兄刘振辉。之前您的儿子请我们抓毁掉畜舍的坏人，这件事我们已经解决了。听罢，母亲满脸惊讶，你是说我们家殷实吗？而小男孩看到我俩后更是激动不已，下一秒就大喊着哥哥朝我们扑来。我先是告诉小男孩，毁掉他们家畜舍的是变成怪物的大蟒蛇，随后又对他表达了感谢，多亏了你的举报，才避免了更多的损失。说着我就从行囊中摸索起来，这是大蟒蛇体内的内丹，只要你爷爷吃下它，很快就会恢复健康的。在和小男孩一家人道别后，刘振辉望着远方发起了呆，如果我们能再强点，是不是就能多多报答那些支持空峒派的人了？这时我突然开口打断了他的思绪，我们得抓紧时间回本山了。在回去的路上我想了很多，虽然这次通过小男孩和大蟒蛇得到了奇缘，但也让我背负了巨大的使命。前世刘振辉没有得到伏魔神功，伏魔神功也没有出现在世间，然而密洞还是崩塌了，这就说明前世也有人像我们一样找到了密洞。如果那人是血教的后裔呢？如果他们为了防止重蹈覆辙而摧毁密洞呢？如果他们在前世躲过了东厂和西厂的情报网，藏身于遥远的地方策划阴谋呢？所以看不见的威胁时刻都在行动，以后要更加小心才行。片刻后，我和刘振辉终于到达了门派脚下，虽然得到了奇缘让人很开心，但我们该怎么向师父解释我们私自离开的事情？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了师父的声音，在确认是我和刘振辉后，他脸色顿时大变，下一秒就直接赏了我俩一记飘飘拳。你们知道我一直在找你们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现在给我一五一十的说出来。在得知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后，师父再次向我询问情况是否属实，我点了点头给予肯定，并拿出了从密洞得到的夜明珠。看着失而复得的秘籍，师父激动地流下了喜悦的泪水。我不是在做梦吧？先祖们重振师门的遗愿终于有希望了。想到这，师父突然将书合上，虽然你们私自离开的确犯了错，但是你们也立下了找到本门绝学的功劳，所以这次就不追究你们的过错了。说罢就一把将我和刘振辉拥入了怀里。片刻后，师父也终于完成了伏魔剑法的抄录，旋即他就将目光放在了那颗价值不菲的夜明珠上，有了它以后就再也不用饿肚子了。这时我突然开口，二合神功和夜明珠最好不要让外人知道。师父满脸不解，二合神功倒是好说，但门派现在正是缺钱的时候，所以不得不把夜明珠卖出去啊。可我的提议其实是在听到混元剑帝那句逆天的凶心后就开始思考了。虽然剑帝没有具体说明违背天意之类的话，但无论对方是谁，他一定代表着血教，因为前世国家已经将他们彻底剿灭，所以情报部门也没有过多关于血教的信息。可他们不知道的是，自己前世启动的转生大法正是来自血教的古老秘术，他们往往都伪装成医生来维持生计。那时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就是找回老二，所以江湖武林的黑暗我也没有过多干预。但今生就不同了，到现在我还没有和绝世美女牵手，也没有享受云雨之乐。在这种情况下宣布恢复伏魔神功是愚蠢的行为，因为我们不知道他们的魔爪何时会伸过来，所以想要对付这些幕后黑手，我们也必须要静悄悄地培养势力。于是我向师父解释，现在是重建师门第一步，而且夜明珠也是难得一见的宝物，如果我们没有力量保护自己，一旦被别人盯上，说不定会带来灭门之灾。师父听罢也赞同了我的说法，听说最近黑道帮派协英会气焰正盛，看来我们不能轻举妄动啊。随后再将秘宝锁好后，师父看着我们淡淡一笑，今天是个值得庆祝的日子，我们一起去空峒客栈吃一顿吧。闻此我先是一愣，紧接着眼神中就充满了期待，因为那里正是白道第一花出现的地方。很快在师父的带领下，我们就到达了位于门派山脚下的华亭县。看着这里满是萧条的景象，我满脸疑惑，这里真的有地方可以下馆子吗？师父则表示以前这里有很多接待访问空峒派的客栈，但随着空峒派的没落，这里的商圈也大不如前了，特别是在被协英会掌管后，街上的气氛就变得更加
凶险了。但唯一值得庆幸的是，华亭县的最后一家店铺空同客栈还在营业。随后在抵达空同客栈后，我抑制不住地表达了内心喜悦。第一次和本门的人一起外餐，没有比来空同客栈更有深意了。可在踏进空同客栈后，相较于外面的萧条，这里却呈现出了一副热闹的景象。这时客栈老板徐广远急忙上前行礼：“掌门人好久不见。”一阵寒暄过后，他就将目光转移到了我的身上。师傅向他介绍，这是本派新收的入门弟子李哲秀，又告诉我徐广远在空同派的财政上提供了很大帮助。闻此，我急忙弯腰致谢。徐广远则略显激动地回应：“有这么彬彬有礼、气概不凡的弟子进入空同派，我相信空同派的威名一定会在不久后重新响彻整个武林。”这让我满脸错愕，只是和他打个招呼，他的反应也太夸张了吧。可当我向周围看去，却发现这里所有的客人好像都在为我加入空同派而感到十分高兴，反而徐广远见此却是一副见怪不怪的神色。小兄弟是不是吓坏你了？不过你也不必担心。说到这，他的脸上又多出了一丝自豪。这里都是希望空同派能够振兴的人们，而目的就是铲除那个压榨百姓的邪道门派邪阴会。说到这，一个男人突然拿着布袋来到了师傅跟前，见到您很荣幸，希望这笔钱能给空同派的重建带来帮助。师傅当即表达了感谢，并向众人保证自己的2位徒弟一定会振兴空同派。随后师傅又向徐广远询问为什么没有看到你的女儿啊？我想把她介绍给哲秀。徐广远则回应夏琳去送东西了，现在应该差不多该回来了。闻此我心头一震，紧接着就不断地向四周查看起来。客栈老板的独生女，被称为白道第一花的徐夏琳终于要出现了。上一世重建空同派的是刘振辉和徐夏琳2人。如果说刘振辉是空同派先锋队的话，那么徐夏琳则是门派的大总管，是真正意义上的实权人物。因拥有混血特有的美貌，不仅在江湖上留下了白道第一花的名号，还因她冷酷的性格和强横的实力，又被人们誉为冷魂剑姬。更有甚者，还专门为她成立了粉丝俱乐部，而他们最大的渴望就是能死在她的剑下。想到这，我嘴角止不住的上扬。我李哲秀怎么能放过这样一个美人呢？快点让我一睹那倾城的姿容吧！随着大门缓缓打开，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一缕滑若丝缎般的秀发，这让我的期待值瞬间拉满。可下一秒出现在我眼前的竟是一名娇小可爱的小女孩。见状我满脸震惊，什么呀？白道第一花居然还是个孩子！但很快我就反应了过来，现在是50年前的过去啊，她现在应该是个比我还小的妹妹。虽然是个美少女，但看着这丫头反而让我想起了当年的皇上，也瞬间扑灭了我想要征服她的想法。就在这时，徐广远突然摸着女儿的脑袋介绍道：“这里是空同派的掌门人和弟子们，你快和他们打个招呼吧。”徐夏琳满脸不情愿地说了声你好。闻此我先是一愣，紧接着就被她那副可爱的样子迷得神魂颠倒。看来我得收回刚才的想法了，是个小妹妹又如何？她以后可是未来第一美女啊！想要成为她的好哥哥，必须要一开始就积攒好感才行。于是我急忙摆出一副正气凛然的模样：“我是新入门的空同派弟子李哲秀，很荣幸能见到徐小姐。”可换来的却是一双充满敌意的目光，紧接着就二话不说地朝房间跑去。连个平民百姓都保护不了的窝囊门派，有什么可认识的？无论是空同派还是整个武林，真是让人感到厌恶。我只是简单的运行了阳刚气功，老二竟不受控制的站起来了。但令我更加尴尬的是，每到这个时候，总会有人敲响我的房门。就在徐夏琳气冲冲的跑回房间后，徐广远就第一时间表达了歉意，还请各位见谅，小女可能有点怕生。然而她的举动却没让我感到意外，因为根据前世情报所知，在一次邪派之间的打斗中，她的母亲不幸被卷入其中去世了，而身为这里唯一的名门正派空同派却没能提供一点帮助，所以她心生怨恨也是很正常的事情。随后在美美的饱餐了一顿后，徐夏琳又出现在了我的视线里。虽然此行结果并不是很完美，但好在认识了传闻中的白道第一花，也算没白来一趟。可就在这时，刘振辉突然凑到我的耳边轻声问道：“师弟，今天的外餐你喜欢吗？”见状我顿时一惊，紧接着就快速的拉开了距离。喜欢，非常喜欢。闻此刘振辉也开心的笑了起来。见此一幕我满脸黑线，这家伙的脸怎么越来越好看了？以后夏琳进入空同派后喜欢上他该怎么办呢？想到这我整个人顿时不好了，第一欧巴的位子绝对不能让他抢走。于是我当即向师傅提议以后可不可以定期出来外餐。师傅满脸不解，是喜欢这里的味道吗？我则告诉师傅，虽然这里的味道很美味，但没想到空同客栈为门派的重建做了这么多贡献，所以一见到他们，我就有了努力进取的动力。闻此，师傅满脸欣慰地答应了我的请求。可他不知道的是，我的内心早已打好了算盘，比起外貌第一的师兄，先和徐夏琳搞好关系才是最重要的。等时间来到深夜，我就开始为下次见到徐夏琳做起了准备。在提肛运动和欧克运动练到一定程度后，接下来就是强化精力的必备运动，那就是靠着老二的力量支撑重物的悬挂运动。既然从密洞得到了那么大的成果，老二当然要变得更强了。想罢，我先是深吸了口气，紧接着就开始疯狂地摆动起来。在经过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不断磨练，悬挂物也从最初的小石块慢慢变成了大石砖。1年后，我一脸得意地看着自己磨练的成果，完美完美，这才是真正的顶级精力男。可就在我准备趁势运行阳刚气功时，老二的反应却直接吓了我一跳。该死的，又出现副作用了。原来在密洞遇到混元剑帝后，我的内力就出现了问题，那就是只要使用阳刚气功，我就会本能地站起来，而至今自己都没搞清其中缘由。如果经常站起来，肯定会被人当成变态。就在这时，门外突然传来了刘振辉的呼喊，这让我顿时气愤不已。为什么
么每次这种时候总有人来打扰？于是我只好以一种极其别扭的姿势打开了房门。师兄有什么事吗？刘振辉见状满脸疑惑，师弟你是哪里不舒服吗？在得到我的否认后，刘振辉便扭扭捏捏地说出了要和我一起下馆子的消息，说罢就头也不回地走开了。见状我一阵庆幸，还好我的老二没被发现。不过师兄好像有点变了，是因为想要快点见到徐夏玲吗？画面一转，徐夏玲将茶送到了我们桌上，可还没等我道谢，他就二话不说地跑开了。见状我嘴角微微一笑，因为相较于第一次见面时的轻蔑，这次他的态度很显然好多了。但让我感到奇怪的是，平日里热闹非凡的客栈，这次竟然一个客人都没有。就在这时，徐广远上前跟我们打起了招呼：“两位公子好久不见了，还是上次点的那几样吗？”我当即给予肯定，可就在他转身离开之际，身体竟不由一软，差点摔倒。见状我急忙将他扶住，并询问他客栈是不是出事了。闻此，徐广远也决定不再隐瞒，我们空同客栈可能要关门了，因为协英会那些混蛋，他们常常对华亭县的商人收取高额保护费，以此来扩张势力。但是几个月前，他们开始把空同客栈当成目标，不仅在客栈门口故意制造冲突影响生意，还恐吓商人不准和客栈来往。即使我想坚持下去，可没有生意亏损的钱也越来越多，现在实在没有办法了。我怕继续下去连夏玲也会受到波及。听到这，我好像明白了什么。原来讨厌五人的徐夏玲进入空同派是因为父亲受不了协英会的刁难。协英会虽然只是个黑帮组织，但他们背后的势力却是四川大黑帮黑龙帮，而已经没落的空同派根本不是他们的对手。我想徐大人现在一定很难受吧，被卷入五人们的利益之争而又做不了任何选择。就在这时，客栈的大门突然被一脚踹开，待我们闻声看去，只见几个协英会的帮派成员正一脸坏笑地看着我们。你不是说今天还不了钱就把客栈交给我们吗？已经警告过你很多次了，你到现在还没清醒吗？如果没钱就把女儿卖了吧。说着，一人就直接控制起了徐夏玲。没想到母亲像鬼怪一样的家伙，女儿竟这么漂亮，今天开始你要在我们店里工作还钱。说罢就将她往门外拉去。这时我突然开口制止，紧接着就朝那人丢去了一双筷子，下一秒筷子就精准命中了他的手背。见此一幕，其余二人急忙拔刀叫嚣。黑色五福逆太极花纹，一个区区没落的空同派也敢对我们动手。然而受伤的那人却一脸惊恐地看着我。大哥，重点不是这个，那家伙居然站起来了。一场针尖对麦芒的生死打斗，我的武器却只是一个普通勺子，可还没等恶霸们高兴2秒，就被我一招直接敲碎了鲜活的坤蛋。就在我出手拦下闹事的协英会成员后，由于运转内力的缘故，我的老二竟不由自主地站起来了，这让被我痛击的小弟震惊不已。大哥，那家伙居然站起来了！闻此，我急忙摆出了一个妖娆的姿势。就在这时，刘振辉的声音突然从身后传来，只见他满脸通红地询问：“师弟，刚刚那是为了扰乱对方所使用的武功吧？”这让我内心不由一紧，这家伙为什么红着脸了？难道他真的对男人有兴趣吗？这时，协英会成员突然发出了阵阵嘲笑，随时乱应的家伙简直就是一个跳梁小丑啊！看你长得像个小白脸，还以为是个太监，没想到居然还有个一举擎天的家伙。说到这，他们突然话锋一转：“但是你们惹怒了协英会，这可是要付出惨痛的代价呀！”听罢，我不慌不忙地从地上捡起一个勺子，想要我们付出代价就尽管来拿，不过要是失败的话，你们会失去那对鲜活的坤蛋哦。听闻此话，协英会的成员们个个愤怒不已。眼看大战一触即发，我便把保护徐氏夫女的任务交给了刘振辉。徐广远见状满脸担忧：“李公子一个人能对付过来吗？”刘振辉则示意他不必担心，虽然师弟刚才闹了一个笑话，但他还是很厉害的。而此时协英会的成员们也开始对我发起了攻击，在轻松躲过一击挥砍后，我便瞅准时机做出了回应，仅仅只是一招，便直接敲碎了3对鲜活的坤蛋。就在这时，师傅突然推门而入：“对不起，我来晚了，刚刚去见了一名愿意给予门派资助的商户。”可当他看到里面混乱的局面后，惨绝人寰的一幕让他下面不由一紧。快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在得知了整件事的来龙去脉后，师傅当即赏了我和刘振辉一拳，简直是胡闹！这么做你们知道会有什么后果吗？闻此，我当即向徐大人表达了歉意，非常抱歉，给客栈添麻烦了。而徐广远却向我表达了感谢，如果今天不是李公子出手，不仅客栈要被他们抢走，可能我的女儿也要被他们迫害了。听到这，师傅顿时愤恨不已，真是一群无恶不作的家伙！本掌门这就去解决了协英会。闻此，徐广远无奈地摇了摇头，感谢掌门人的一片好意，但协英会背后有势力更大的黑龙帮，所以我不想因为我的事情连累到空同派。说着，他就将话题转移到徐夏玲身上，如果可以的话，能不能拜托掌门人帮我照顾好灵儿？掌门人当即给予同意。可就在这时，我却突然打断了两人，因为这样下去，徐夏玲虽然像前世一样进入了空同派，但这却不是最好的方法。他小年纪就因武林纷争关掉了自己的心房，所以眼下最重要的就是减轻他内心的伤痛。人都有2只眼睛1对耳朵，并不是让我们遇到事情就想着逃避，见到对待自己像家人一样的人遇到困难却视若无睹，本派这样怎么算是名门正派呢？听闻此话，师傅顿时陷入沉思。你说的没错，作为空同派的掌门人，看到弟子行侠仗义应该是可喜的事情。那么你有信心面对黑龙帮吗？看到师傅同意，我急忙拍着胸脯保证，我想用本派的名义向黑龙帮发出比武邀帖，到时无论对方是谁，我一定会打败他的。师傅满脸错愕，比武邀帖，他们会愿意应战吗？闻此，我露出了一抹意味深长的微笑，那就要逼他们不得不应。很快，比武的邀帖就送到了协英会内。看到文字的协英会老大满脸气愤，3对2车轮战，空同派派2名弟子和3名黑龙帮成员比武，如果失败的话，空同派就封门50年，不再过问江湖事；要是取得胜利，黑龙帮就和协英会一起彻底离开华亭县。看罢，老大突然开口，虽然这个条件对我们有利，我们也有像黑邪龙卫少年这样的强者坐镇，但不能因这点事就给黑龙帮的大人添麻烦。就在这时，
一道声音突然从他上空传来。待老大回头看去，只见一条2.2米的大长腿赫然出现在他面前。来人正是黑龙帮花面虎剑吕一灵，接受他们的邀帖，到时我会亲自参加。闻此，协英会老大满脸疑惑，这点小事我们协英会就能解决。吕一灵再次开口，现在整个华亭县都传遍，一个少年仅用一个勺子就把协英会的人敲成了太监。没错，在发出邀帖前，正是我将这个消息散播到了大街小巷，甚至我还扬言黑龙帮也是个小菜鸡。听到这，协英会老大急忙下跪求饶，对不起吕大人，是协英会害得黑龙帮威信扫地。吕一灵拍了拍他的肩膀，冷冷开口，这次我会亲自出手，所以下次就不要再让这种事情发生了。与此同时，我正一边做着提纲运动，一边沾沾自喜，这个主意简直太完美了。为了良民打败横行霸道的邪派，想想就让人有点小激动啊！至此以后，那些绝世美女们一定会主动投进我的怀抱里吧。她本是令所有男人都想征服的绝世美女，可为了验证男人只注重女人外表的偏见，她竟易容成了毁掉容颜的丑陋妇女。而一旦男人没有通过考验，就会直接被她废掉老二。可当这个危机降落到我身上时，我的一番真心回答却直接赢得了她的芳心。就在黑龙帮同意了我的比武邀请后，我便为接下来的战斗做起了准备。一想到只要打败黑龙帮，美女们就会对我投怀送抱的画面，我老二竟又不自觉地站起来了。就在这时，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阵异响，然而我却并没感到意外。黑衣蒙面人终于要来了吗？虽然送了比武邀帖，但像协英会这种大反派可不会堂堂正正的答应比武，所以他们往往会雇佣武林永远的朋友黑衣蒙面男。可当看清来人的面目后，我顿时一惊，没想到协英会居然会有身材这么火辣的女高手。记得前世在崆峒派和协英会的战斗中，情报里并没有记录协英会有女高手啊。这时女子突然开口询问，你就是李哲秀吗？在得到我的肯定答复后，她当即拔出长剑，就毫不犹豫地朝我杀来。你一个毛头小子哪来的自信向黑龙帮发比武帖？很快在经过几个回合的交手，她便试探出了我的真正水平。年纪轻轻实力不错，但还没到惊艳的程度。看来那封比武帖是仰仗着刘振辉的实力寄来的呀。说罢就又向我展开了新一轮进攻。见状我急忙后跳拉开距离，他的实力很强，到底是谁呢？想到这，他剑上的饰品突然引起了我的注意，这让我顿时想到了什么。难道你是花面狐剑吕一灵吗？在得到吕一灵的肯定答复后，我内心暗道一声不妙，该死的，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啊？根据前世情报所知，他的脸被大火烧毁了一半，并且还是出了名的对男人冷酷无情，而他最出名的事迹就是摘下遮住脸的面纱，问男人自己漂不漂亮，以此来考验男人是否能说出真心话。而一旦男人没有通过考验，就会直接被他废掉老二。可让我感到害怕的是，迄今为止没有一个男人通过考验。眼下吕一灵缓缓摘下面纱朝我走来，既然你一眼认出了我，那你应该知道我会给男人一个考验，这让我冷汗不禁溢出额角。我该怎么度过这个危机啊？思索之际，吕一灵直接露出真容向我询问道，你觉得我漂不漂亮？闻此我顿时展开了头脑风暴，绝对不能给出普通的答案，而是要说出能让他动心的话，因为只有真心实意的回答才能打动他的内心。想到这，我嘴角不禁露出一抹邪笑，想要证明男人的真心，一定没有比那个更实在的了。于是我直接开口，吕一灵前辈，你真的很美丽。说完，我的老二也跟着站起来了。见此一幕，吕一灵满脸震惊，你这个不要脸的家伙，你简直是个疯子。而我则一脸无辜的回应，这不是前辈主动问我的吗？您明亮的双眸，像绸缎一样柔软的头发，花容月貌的姿态，真的太美了。我李哲秀以崆峒派的名义发誓，前辈您在我眼里真的很美。闻此，吕一灵满脸通红的陷入恍惚。我如今年过花甲，迄今为止向无数男人提过问题，但像他这么坦率的还是头一次。可如果他是为了骗我求活，那家伙怎么会站起来呢？眼见吕一灵陷入犹豫，我内心一阵暗喜，因为只有我知道，吕一灵问男人这种问题都是有理由的。世人都以为吕一灵是黑龙帮中的奇怪女高手，但她的真实身份却是踏入玄境的绝顶高手，也是被誉为邪派第一人的千面满花赤丝月。她成名的绝技则是可以变换成男女老少的千面百花功，并且非常喜欢给自己弄个小号闯荡江湖。而花面狐剑就是赤丝月的小号之一，因为赤丝月从小就是出了名的绝世美女，所以她常常会遭受一些男人别有用心的目光，这也让她产生了男人只会注重女人外表的偏见。所以吕一灵的考验正是反映了赤丝月的偏见。而此时吕一灵眼中突然闪过一道光芒，这是查心之眼，是能分辨真假的眼法。可经过一番仔细查探，他却满脸错愕，没想到这小子居然说的是真心话。一直以来见过我的男人都只会关注我的容貌，并且会想方设法得到我，可无论怎么说，他怎么会对一个丑陋的女人心动呢？眼看时机成熟，我突然上前开口，前辈，你说过只要通过考验就能实现我的愿望，这让他脸色顿时变得通红。喂，你别举着老二靠近我，你真觉得我这样子很美吗？我再次给予肯定，所以前辈就请你帮我实现愿望吗？闻此，吕一灵脑袋一片混乱，这种情况下的要求难道是要我？可当我将愿望告诉他后，他脸色顿时阴沉下来，你这个小鬼简直是个大坏蛋。我仅靠撒娇就轻松拿捏了邪派第一人，又凭精湛的演技激起了师兄的斗志。就在吕一灵被我真心实意的话语打动后，我便在他耳边说出了自己的愿望，我想在明亮的月光下和前辈一起躺在一张床上体验云雨之乐。说着我又故作为难的摇了摇头，不行不行。听到这，吕一灵急忙质问我为什么不行，我则告诉他自己是正道的崆峒派弟子，不能把个人的欲望放在师门大义之上，所以还是请前辈帮我把比武邀帖转交给黑龙帮吧。说罢我就为自己转移话题的老练开始沾沾自喜，反观吕一灵却是十分生气的样子，紧接着就对我的方向发出了一
一声咆哮，不仅将我的长剑震碎，还把我直接击飞了出去，这让我一脸懵逼。刚才明明还好好的，怎么突然来了个狮吼功？我到底做错了什么？回过神的吕一灵见此吓了一跳，紧接着就满怀愧疚地将我扶起。你没事吧？刚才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想发泄一下情绪，结果不自觉的就用了内力。此刻我直接吐出了一口82年的老血，就算是邪派第一人的小号，但毕竟是跨入玄境的高手，这一吼简直是差点要了我的小命。可瞧着他这惊慌失措的样子，看来真的是没打算攻击我呀。既然如此，我可不能错过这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于是我委屈巴巴的撒娇道：“前辈，你怎么能这么对待后辈呢？我听说您对自己承认的人非常好。”吕一灵慌忙解释，那真的是个误会。眼看时机已到，我又向他提出能否实现转交比武腰贴的愿望。吕一灵满口一个答应，我一定会帮你实现的。见状，我则露出了一抹得逞的微笑。果然，撒娇男人最好命。可更让我没想到的是，临别之际，他还在地上放了几颗宿命丹。见此，我两眼放光，这波操作简直赚妈了。待吕一灵离开后，不远处又传来了刘振辉的声音，这让我一下子乱了分寸，千万不能让师兄和师父知道吕一灵的事。于是我急忙躺在地上，装成了刚恢复意识的样子。很快，在刘振辉赶来后，他就一把将我揽到了怀里。师弟，你没事吧？我则示意他不必担心。刚才一群黑衣蒙面人袭击了崆峒派，我拼死和他们缠斗了好久，可最终还是被他们逃走了。说着，我又装出了一副痛苦的模样。虽然受了点小伤，但好在成功守护了崆峒派。听罢，刘振辉顿时想到了什么，那些人一定是协音会的，因为只有他们才会做出这种卑鄙无耻的事情。下次再见到他们，一定不能轻饶。见此，我露出了一抹满意的微笑。不错不错，不枉我精湛的演绎。师兄越痛恨协音会，到时在比武大会上就越能发挥更强的实力。可让我厌恶的是，这些事一定要抱起来说吗？画面一转，在经过3天的运气疗伤，我身体也彻底恢复好了。这些宿命丹还是留在重要的时候吃吧。就在这时，师傅和刘振辉突然找了过来，然而我却早已病怏怏地躺到了床上，休息了一会，现在身体好多了。听闻此话，二人很是高兴。师傅告诉我，如果想要身体快点痊愈，必须补充营养。刘振辉则拉起我的手，急忙附和：“师弟，你有什么想吃的，尽管开口，我一定会给你买回来的。”听罢，我眼神顿时明亮起来。自加入崆峒派以来，整天粗茶淡饭，早就吃腻了，不如趁这个机会吃点可以提高精力的食物吧。虽然隔离最佳，但考虑到门派糟糕的财政情况，我也只好退而求其次了。我想吃猪肉和猪肝。听罢，刘振辉即刻下山购买食物。他一边哭泣一边自责，都怪我没能保护好师弟，所以为了不让师弟再次受到伤害，我一定要变得更强。片刻后，刘振辉终于抵达了崆峒客栈，并将我受伤的消息告诉了徐广远，又询问他能否卖给自己一些猪肉。徐广远不假思索地同意下来，毕竟李公子也是因为我们受了伤，我们可不能像一个不知感恩的畜生一样什么都不做。听罢，刘振辉急忙表达了谢意。可就在这时，徐夏灵突然拍桌而起，我也想去崆峒派照顾李公子，这让刘振辉满脸疑惑，照顾师弟我一个人就够了，徐小姐完全没必要这样啊。然而徐夏灵的脸上却写满了坚定，我作为李公子未来的妻子，照顾他难道不是分内的事吗？雄起了，雄起了！一想到美人要给我检查身体的画面，我的老二竟不自觉地雄起了。可正当我进行着激烈的硬件软化工程时，意外却接二连三地发生了。就在徐夏灵得知我生病的消息后，她便突然站了出来。作为李公子未来的妻子，我想去照顾她。徐广远满脸尴尬地解释，我只是给夏灵说，找丈夫的话一定要找个像李公子一样的人。原来就在几天前，徐广远正在为协音会要抢夺客栈一事借酒消愁。这时徐夏灵端着茶杯走了上来，父亲你没事吧？即使有崆峒派的人出面帮忙，您还是很担心吗？这让徐广远一时陷入了沉默。如果再和黑龙帮的比武中输了，不仅是客栈和我们，就连崆峒派都要受到牵连。说到这，他突然微笑着转移了话题，夏灵啊，你觉得李公子如何呀？徐夏灵想了想，他是个不错的武人。徐广远也给予同意。李公子对抗协音会时很勇猛，像他这么出色的男人，才有资格成为我女儿未来的丈夫啊。闻此，徐夏灵顿时面红耳赤。父亲，您这么说，我不反对。所以这才有了徐夏灵自诩是我未来妻子，要照顾我的事情。反应过来的徐夏灵再次开口，李公子是为了我们客栈受伤，于情于理我都应该去照顾他才对。这让刘振辉竟不知如何反驳。虽然他说的没错，但就是心情不爽。这时徐广远开口打破了僵局，如果刘公子不喜欢夏灵去照顾李公子，那能不能带他上山去看一眼呢？最终刘振辉还是同意了下来，因为自那天协音会闹事之后，街道上就一直人心惶惶，所以相较于这里，本山更加安全。与此同时，我正躺在床上苦恼，为什么这么好的时候，居然是和师傅单独在一起？如果现在有个美人跑过来要给我检查身体，然后再和我进行一番硬件软化工程，这不就是照顾患者的最好办法吗？就在这时，门外突然传来了一道动静，师傅猜测是刘振辉回来了，并准备出去看看。待房间只剩下我一人后，我又继续做起了提肛运动。这个运动已经做了有一段时间了，看着雄起的老二将被子撑起，我瞬间想起了前世的记忆。前世虽然也经常幻想，但最终却无法自我排解。想到这，我心中顿时产生了一个想法，不如趁现在一个人的时候偷偷排解一次。然而就在我起劲之际，徐夏灵却一声不吭地打开了房门。李公子，好久不见。见状，我内心顿时万马奔腾，但嘴上还是友好地询问他为什么会在这里。徐夏灵则解释为了照顾公子，这段时日会暂时住在崆峒派，说着就掏出毛巾要给我擦拭身体。
身体。闻此我顿时冷汗直流，可还没等我同意，他就直接动手掀起了被子，这让我止不住的大叫起来：快住手！与此同时，刘振辉正在厨房做饭，可他的脸上却流露出一丝忧伤。徐夏玲能堂堂正正地说出要成为师弟的妻子，她长得很漂亮，以后一定是个美人吧，而自己却只能一辈子当个男人。这时他突然又想到了什么，既然自己不能作为女人喜欢师弟，那么师弟作为我最重要的人，我也不能让他随便和其他女人结婚，所以就算是徐小姐，也需要通过我的验证才行。就在这时，徐夏玲一脸失落地走了进来。李公子说男女授受不亲，不让我给他擦身子，刘公子是男人，可以帮一下他吗？听闻此话，刘振辉满脸欣喜地应了下来。而另一边，我刚缓过神来，刘振辉就冲了进来。你说徐小姐是女人，不方便给你擦拭身体，而我和师弟刚好都是男人，你就放心把身体交给我吧。听罢我顿时慌了，师兄我现在还不用。话没说完，刘振辉就迫不及待地和我拉扯起来，最终不仅被子被扯坏了，甚至衣服也被他撕得破烂不堪。就这样，刘振辉又夺走了我的第一次亲密按摩。不过话说回来，师兄的手法简直不一般啊！画面一转，躺在床上的吕依林满脸担忧，哲秀那小子会不会伤得很严重啊？该不会倒下后再也起不来了吧？想到这，他突然意识到不对，身为玄境高手协派第一人的我，竟然在关心一个无名小辈，自己可是令所有男人都渴望得到的第一美人，难道真的被一个崆峒派少年？随后他找来了协英会的会长，并提醒他自己要去趟黑龙帮总舵，在自己不在的这段时间不要闯祸。一路上吕依林不断自我否定，我怎么可能对那种人动心？我只是在遵守约定罢了，我一定不会喜欢你的，李哲秀。他本是引以于世的协派第一人，可为了完成一个约定，他竟不惜暴露真容，促成比武对战。就在刘振辉强行为我做好身体按摩后，他便询问我感觉怎么样。我嘴上说着很舒服，但实际上想死的心都有了。自己的身体各个角落竟被一个男人摸遍了。听到我的回答，刘振辉开心不已。那么以后我就每天给你做穴道按摩吧。闻此我猛然惊起，不用劳烦师兄了，这次已经足够了。刘振辉当即拒绝，只要能让师弟快点好起来，我什么都能做。随后就一脸高兴地说要给我拿水喝。虽然这让我十分不爽，但不得不说刘振辉的按摩效果的确不错，身体明显好多了。可每天让师兄这样摸来摸去，显然是我不能接受的。看来必须要快点促成比武才行啊！虽然赤四月答应过我会说服黑龙帮，但这些根本不够。比武时还需要一名公证人才行。所谓的公证人，就是证明比赛公平的人。这样不仅能防止输方在外说自己赢之类的谎话，还能负责宣传比武的结果。可眼下最大的问题就是找一个德高望重的公证人。而在崆峒派没落后，甘肃省符合条件的也只有西门世家，但一向不爱多管闲事的西门世家肯定不会同意。如今只能等身体好了，再去关注一下西门世家的举动了。就在这时，刘振辉拿着水杯又走了进来。见此，我询问他没有其他事情要做吗？刘振辉开心的点了点头。我又询问那师兄照顾我的话，谁来做饭呢？可当从他嘴里得知是徐夏玲后，我直接将喝到嘴边的水喷了出来。我的猪肉完蛋了，徐夏玲根本不会做饭啊！画面一转，黑龙帮内，吕依林将崆峒派想要用江湖的方式解决协英会的事情告诉了黑龙帮帮主，这让黑龙帮帮主魏天明满脸不悦，就为了这点小事要求单独见我。画面忽见吕依林，你以为和本帮主单独见面是儿戏吗？说着，一股磅礴的内力就从他体内迸发而出，最终幻化成了一条目露凶光的黑龙。然而吕依林内心却毫无波澜，随着内力全都汇集到信卷，下一秒魏天明就将信卷朝吕依林丢去，结果却被吕依林轻松接下。见此一幕，魏天明满脸诧异，我明明加了内力了呀！说到这，他惊恐地瞪大了眼睛。只见吕依林突然撕下伪装，露出了真容。我什么时候允许你在我面前放肆的？见状，魏天明急忙跑到他跟前跪拜，连主您怎么来了？此时赤四月满脸不悦，李哲秀你这个大坏蛋，都怪你我才露出了真容。随后他直接开口，接受崆峒派的比武吧。魏天明弱弱的回应，但是答应这场比武好像没有任何好处吧？赤四月却笑他只知其一不知其二，不是还有一个西门世家吗？魏天明听罢顿时恍然大悟，西门世家那些卑鄙的家伙一直在等机会，数百年间甘肃省都是崆峒派的大本营，如果崆峒派再次复兴的话，西门世家被压一头也是迟早的问题，所以西门世家一直对协英会的事情不管不顾，崆峒派快点倒下才是他们愿意看到的局面。等崆峒派倒下后，他们身为正派就会用报仇作为借口和黑龙帮决战，从而稳固甘肃省第一门派的位子。说到这，赤四月突然插话，但是黑龙帮用比武彻底毁了崆峒派，他们就没有插手的机会了。听罢，魏天明当即保证，还请连主放心，我一定会赢下比武，然后破坏崆峒派的本山，断了他们命脉。然而赤四月却直接否定了他的想法，不要破坏本山，这让魏天明十分不解。可他不知道的是，此时赤四月想的却是李哲秀成年之前需要一个住的地方。与此同时，我正朝着厨房奔去，居然让徐夏玲烹饪那么珍贵的猪肉。根据前世皇宫探子的情报，吃了徐夏玲料理的人差点就一命呜呼了。这并不是因为里面下了毒药，而只是单纯意义上的难吃。我的猪肉千万不要出事啊！可我到达厨房后却发现，不仅是猪肉，可能连厨房都要烧掉了。刘振辉见此赶忙前去提水，然而我却暗道一声不好，厨房都这样了，为什么没有见到徐夏玲呢？难道她还在厨房里吗？想到这，我急忙推开房门，紧接着将躺在地上的徐夏玲抱起。而在徐夏玲看到我的那一刻，她的眼神中仿佛充满了光芒。女人万万没想到，
自己堂堂少帮主竟成了无名小卒的攻略对象。就在我将徐夏灵从着火的厨房救出后，他满脸自责：“李公子，我要去灭火才行。”我当即表示拒绝。现在重要的不是厨房，而是你啊！你要记住，你才是最重要的。听罢，徐夏灵顿时瞪大了双眼，脸上也不由得泛起了一抹红晕。来的刘振辉见此一幕，当即松开了水桶：“师弟，你为什么抱着徐小姐啊？”闻此，我顿时一惊。那个我是为了从火灾中救出徐小姐，不得已才做了失礼的事情。相信我，我绝对没有做无耻的事。看到我如此着急撇清关系，刘振辉脸上也泛起了一抹红晕，这让我一脸懵逼。我只是说了事实，他又怎么了？这时我突然想到了什么，难道前世的传闻是真的吗？天下第一件刘振辉对女人冷冰冰的理由是和师妹徐夏灵有着不可告人的关系。想到这，我顿时大惊失色，差点就大意了，一定要把他俩分开才行。于是我便提着水桶来到刘振辉面前，多亏师兄做的按摩，我现在身体好多了。现在我们快点解决完厨房的事，然后就一起去训练吧。听闻此话，刘振辉顿时心花怒放，是真的吗？那可太好了。看着刘振辉开心的模样，我一脸无奈，不想输给绝世美男师兄的话，就只能成为出色的武人了。这次比武是第一次向世人展示改头换面的崆峒派，所以一定要改变大家对于崆峒派的想法。画面一转，黑龙帮帮主魏天明对于比武仪式召开了会议。这时一名长老发话：“区区一个崆峒派向我们递交比武邀帖，我们为什么要接受这场比武？”另外一名胡子男随之附和：“说的没错，帮主请给我下令吧，我现在就去把那些狂妄的家伙切成丝。”魏天明示意大家安静，紧接着就宣布了接受崆峒派比武的提议。众长老对此纷纷不解，魏天明则解释区区一个崆峒派挑战黑龙帮是不可能发生的事，但是崆峒派的提议对我们有利。说到这，他直接拍桌而起：“如果我们用正派的方法赢了崆峒派，那么西门世家的人就不能随意插手我们的事了。”听罢，众长老拍手叫绝，不愧是帮主啊！那么要派谁去比较合适呢？魏天明想了想，毕竟是后起之秀之间的战斗，这件事就交给少帮主吧。画面一转，黑龙帮练武场，黑龙帮少帮主魏少廉正一脸严肃地盯着前方，下一秒几名大汉就提剑朝他袭来。然而魏少廉仅是一个突刺就轻松结束了战斗，一群笨蛋，用真剑就这点水平吗？就在这时，一名手下突然来报：“少帮主，帮主给你安排了任务，时间来到深夜，我正在门外盘腿冥想。”这时魏少廉也奉命来到了这里，简直是太简陋了，居然派我来这种乞丐一样的门派跑腿。小子，现在赶紧把你们掌门人喊出来！闻此，我缓缓睁开眼睛，终于来了。邪派第一后起之秀魏少廉见我没有回应，魏少廉显得有些不耐烦了，愣着干嘛？快点去喊人啊！可能从小开始就是邪派后起之秀的原因，他表现得很自傲啊。传闻他是个男人婆类型的美人，没想到竟只是个没礼貌的丫头。想到我直接开口，如果我不愿意呢？这让魏少廉气愤不已，你竟敢违抗我的命令！对此我露出了一抹耐人寻味的笑容，果然和自己想的一样，这种自尊心强的家伙最受不了挑衅。想到我当即上了嘴脸，区区一个少帮主居然对着名门正派掌门人呼来喝去，真是不知谁给你的勇气。如果你现在道歉的话，到时比武时我一定不会让你们输得太难看。魏少廉哈哈大笑，崆峒派赢黑龙帮，你可真会开玩笑啊！闻此我眼神瞬间变得阴冷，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如果你这么有自信的话，比武时和我打赌如何？魏少廉反问我为什么要打赌，我轻蔑一笑，怕了。这让魏少廉顿时暴怒，见状我再次火上浇油，略，不敢和我打赌的黑龙帮简直就如一群硬不起来的蚯蚓窝。眼看时机一到，我当即提出了条件，如果本派输了，我就当你的男仆。正在气头上的魏少廉想都没想就答应下来，虽然不会有那种事，但如果我输了的话，这辈子我都叫你哥哥。听罢，我一脸邪恶的舔了舔嘴角，从哥哥变成亲爱的，再从亲爱的变成老公，想想都觉得幸福啊。出手了！初涉江湖的刘振辉果断出手了，可让我没想到的是，他竟1v4完成了反杀。就在我和魏少廉发生争吵后，没一会听到动静的师傅便走了出来：“你就是黑龙帮派来送消息的。”见状，魏少廉当即摆正姿态：“我是黑龙帮少帮主魏少廉，这是帮主托我给您的回信。”这让我倍感意外，没想到这小妮子挺有礼貌的嘛，难道刚才是故意挑衅我的？这时师傅缓缓打开了信件，时间是半个月后正午，场所是华亭县，在众人在场的情况下，同意第二代3名后起之秀比武，这让师傅颇为诧异，没有其他条件就愿意接受我们的比武吗？魏少廉给予肯定，下午们会当黑龙帮的公证人，到时也请崆峒派找个公证人吧。闻此，师傅沉默了片刻，放心吧，本派打算请西门世家做公证人。临走之际，魏少廉突然给了我一个锐利的眼神，而我也不逞多让的回应了他一个鬼脸，这让魏少廉羞怒不已，在忍不住的道出一句国粹后，就消失在了原地。就在这时，刘振辉又急匆匆的跑了出来：“师傅，刚才的骚动怎么回事？”师傅告诉他是黑龙帮送信来了，并交代他也去西门世家送信。可他们不知道的是，西门世家很不喜欢这次的比武，让这个善良的师兄过去搞不好会被欺负。于是我当即提议要和师兄一同前往。这次去西门世家是师兄的第一次江湖行，而作为师弟，我想陪着师兄。闻此，刘振辉顿时喜笑颜开：“你小子真会为师兄着想啊！”说话间就情不自禁地将我抱在了怀里。师弟真的是太谢谢你了。第二天在收拾好行李后，坐在门前的我不禁有些期待。西门世家所在的兰州是甘肃省最大的城市，现在终于踏出江湖的第一步了。这时徐夏灵一副心事重重的模样走了过来：“李公子，听说你要去兰州了，昨天的事情还没来得及向你道谢，谢谢你在厨房救了我。客栈的事情后，这已经是您第2次救我了。
每次因为我的无能给你添麻烦，对不起。我则示意他不用愧疚，我受了内伤时也多亏了徐小姐的照顾。徐小姐，你每次都很努力的，所以你也不用自责自己是个无用之人。说着，我就将手放在他的脑袋上以示安慰。如果想改变自己命运的话，就正式进入崆峒派吧。等你学了武功后，说不定就能成为女中第一人。所以徐小姐，你要珍惜自己。人想要变强，就是从珍惜自己开始的，明白了吗？徐夏玲轻轻的点了点头。虽然李公子说的我从没想过，但既然是你说的，我一定会牢记在心。就在这时，一道声音突然将两人打断：“师弟做什么呢？还不赶紧出来！”这让我顿时万马奔腾，还真是会破坏气氛啊。临行之际，师傅不忘提醒，这是你们的第一次江湖行，你们一定要注意安全啊。随后在路过华亭县的街市时，看着摊位上的糖果，刘振辉当即停下了脚步。师弟，我们吃一个糖果吧。这让我一阵无语，又不是小孩子了，怎么看到糖果还能这么开心啊？但更让我无语的是，他仅是吃糖果的神态，居然也能吸引来数名女子的爱慕。可相较于这些，我的内心却始终没能放下戒备，因为自进入华亭县后，我们身后一直跟着一个尾巴。虽然能看出他没有武功，但行动却格外小心矫捷。如果不是小偷的话，那说不定会和夏武门有关系。难道这一切都是赤四月指使的吗？从赤四月难缠的脾气来看，这可不是什么好消息。如果真是这样，我可要反过来好好利用这个机会。随后我瞅准时机，当场将那人抓住。你这小子居然敢偷我的钱包，我大人大量不和你计较。说着就直接拔出长剑，你背后肯定有人指使，现在就把我带到那个人的面前。很快在那人的带领下，我们便到达了一处客栈，这让我不禁警惕起来。这个地方外表看起来像普通客栈，但是太安静了，而且也没看见客人啊。就在这时，客栈内突然走出一名男人。现在还没开门，你们是有什么事吗？我开门见山的问道。这里就是夏武门在华亭县的老巢吗？男人摊了摊手回应，我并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可下一秒我就直接朝他甩出了一枚铜币，结果并没出我所料，简直是好身手，你果然是个武人啊。眼见被拆穿，男人索性也不装了，紧接着就掏出了一件又细又长的武器准备还击。见状我顿时一惊，这时吹牛毛针被打中的话可是很危险的。好在刘振辉反应迅速，还没等他吹牛，就直接一拳将他撂倒在了原地。闻此动静，客栈内又跑出了3名男人。刘振辉见状再次迎难而上，强大的实力更是将现场炸出了滚滚浓烟。见此一幕，我不禁暗叹，我知道这家伙很强，但没想到这也太强了吧。登场了！四川第一美艳姬终于登场了。然而这个让所有男人都垂涎的对象，却是赤四月的第2个小号。就在刘振辉出手将所有来犯者打倒后，为了不让事态进一步扩大，我急忙示意他剩下的事情交给自己处理。随后我便一把揪起总管的耳朵质问：你这家伙为什么要把事情搞大？不仅找人跟踪我们，还突然对我们用吹牛针，我的师兄都被你吓坏了。总管连忙道歉，结果却遭到了我的拒绝。如果想要道歉，就把我带到你们老大面前，否则我可不会饶了你。就在这时，一道声音突然传进我的脑海：李少侠，别再欺负可怜的总管了，不如到2楼的雅间和我聊聊如何？闻此我当即提高了警惕，没想到这种小地方的青楼客栈居然有能用传音的高手，而且没叫师兄只叫了自己，难道这也是赤四月的指示吗？带着心中疑问，我直接朝2楼走去。可当得知我要和夏武门的高手单独见面时，刘振辉当场拒绝：师弟这样太危险了，说不定这是夏武门的陷阱。我则示意他不必担心，不如趁这个机会也去确认一下对方打什么算盘。眼看我心意已决，刘振辉也不再阻拦：师弟你一定要小心，我会一直在这里等你的。很快我便来到了那人所说的房间，可还没等我敲门，门禁自动打开了。紧接着一道妖娆妩媚的声音随之响起：李少侠您来了，能在这里偶然遇见真是让人太高兴了。等看清那人容貌后，我小脸就不禁羞红起来。虽然自己早就知道会是青楼女子，可没想到居然是四川第一美人林月香。所有男人为了和她把酒言欢，不惜远道而来，甚至倾家荡产。但问题是她并不是普通的青楼女子，她真正的身份则是邪派第一人赤四月的第2个小号。虽然她嘴上说着是偶然相遇，可我心里却清楚她把自己叫过来只不过是因为心里的执拗。而在见到我落座后，林月香的小脸也不自觉地羞红起来。李哲秀，终于逮到你了，虽然你这小子通过了花面狐剑的测试，但这都是因为你是个随地乱印的大色批，我可不能喜欢这种男人，不如就趁这次机会再测试一次吧。如果他受不了林月香的诱惑，我就要让他付出惨痛的代价。想罢，他先是摘下了面纱，紧接着就使用了专门诱惑异性的美艳功，随后他便露出了一抹自信的微笑，因为他的美艳功早已达到了影响异性精神，让其失去所有理性的一流境界。随着美艳功不断发散，我的身体也开始渐渐变得发烫。眼看时机已到，林月香当即决定试探一番，于是他抚摸着我的手问道：李少侠，你为了何事来夏武门了？那是为了……可就在他以为我上钩时，我直接一把将他的双手拨开，是为了想问清楚一些事。见此一幕，林月香满脸震惊，我林月香的美艳功对他居然没有效果。这时我继续开口：夏武门跟踪崆峒派弟子也太失礼了吧？你是想把我们的情报卖给黑龙帮吗？如果黑龙帮知道了这些情报，说不定会派刺客，只要把我们杀了，黑龙帮不仅可以不用参加比武，还能解决掉碍眼的崆峒派，不是吗？虽然我嘴上满是抱怨，但心里却十分清楚，黑龙帮不可能屈身找夏武门帮忙，所以真相对我来说并不重要。既
然他露出破绽，我就要一口把他吃进肚子里。就算林月香的美艳功再厉害，对我也没用。虽然我的肉体年轻，但我的精神却是和上一世一样达到了玄境。如果是本尊来了，可能会有所不同，但林月香毕竟只是一个小小的青楼女子，根本不可能动摇我的理智。想把我当即摆出了一副邪恶嘴脸，不仅派人跟踪我们，还对我使用美艳功这种雕虫小技，这么冒犯，你想怎么求饶啊？林月香当即说出了缘由，黑龙帮和崆峒派之间的比武早已在武林上引起了热议，我们这种靠情报讨生活的门派不得不行动了。说着，他又向我表达了歉意，这次的事情的确是我的错，这一切也和黑龙帮没有任何关系，所以还请李公子不要误会。可让他想不明白的是，越是聪明的人应该越容易被我的美艳功迷得神魂颠倒，可为何我的武功对他行不通啊？带着心中疑惑，他开口询问：李少侠，难道你从我身上感受不到一丝女人的魅力吗？我当即否认，你是倾国倾城的美人，如果说没有魅力一定是假的，而我不动心的原因是因为我对你根本没有爱慕之心。闻此，林月香脸色顿时羞红起来，没有爱慕之心，不会被我勾引，难道他真不是一个被欲望左右的男人吗？既然他通过了测试，看来我要拿出点奖励了。这时我继续开口，看在你真心悔过的份上，我就原谅你的无礼了。但是我们崆峒派有个提议，还希望你能把这个传达给下武门的门主，而我的提议则是与这次比武和西门世家有关。与此同时，西门世家内总管向西门家主传达了黑龙帮接受比武的消息，可让他担心的是，如果在正式比武中黑龙帮赢了崆峒派，我们西门世家就没有借口攻击黑龙帮了。西门家主西门玄天则示意他不必担心，整个甘肃省武林人都在看我们西门世家脸色，没有西门世家同意的话，崆峒派绝不会找到公证人的。我只是表露了自己的来意，却让西门世家的家主愤怒不已，甚至不顾身份也要对我等小辈动手。现在就让我亲自试试你们的实力。此前经过几日的奔波，我和刘振辉终于来到了兰州。看着热闹非凡的集市，刘振辉不禁赞叹，不愧是甘肃省最大的市场啊！而兰州的百姓也从服装上认出了我们身份，看来传闻是真的。听说崆峒派要和黑龙帮正面较量，好像他们还找到了失传已久的武功。闻此，刘振辉颇为意外，没想到这里也有人能知道我们，而我却对此早有预料。崆峒派虽然现在大不如前，但毕竟是甘肃省最厉害、历史最悠久的门派。片刻后，我们终于抵达了目的地西门世家。这时负责传达的卫士突然询问：你们也是来拜访本家的吗？请问有提前预约吗？闻此我当即表明了来意，这是崆峒派掌门的亲笔信，此次前来就是想和西门家主详谈一下和黑龙帮比武的事情。然而卫士却对此毫不在意，不管你们是什么门派，只要没有提前预约，就乖乖的到那边排队去吧。见状，刘振辉立马着急起来：师弟，我们快点去排队吧，不然今天就进不去了。然而我却直接将他制止：放心吧，这件事交给我。于是我当即朝着卫士怒斥：这书信上写的可是事关武林的大事，你一个区卫士竟然敢无视崆峒派的书信。见我态度如此强硬，卫士的语气也缓和了不少。但是只有和家主提前预约的人才能。话没说完，我直接打断：你的选择将会对甘肃乃至四川武林造成负面影响，你真的能承担自我判断的结果吗？这让卫士顿时慌了起来。稍等，我现在就去问问总管大人。见此情景，我露出了一抹得逞的笑容，用压力让对方晕头转向的刁难作战成功。没一会，一名男人就从大门内走了出来：欢迎你们的到来，我是担任西门世家总管一职的西门峰。我对刚才卫士的无礼表达歉意，还请两位少侠里面请。等来到被安排好的房间后，我直接询问：请问我们什么时候可以见到西门大侠呢？总管礼貌解释：家主因为业务和个人修行很忙，所以不能贸然告诉两位时间。闻此我当即看穿了其中深意，虽然他对我们很客气，但却和卫士一样，为了西门世家的面子想让我们一直等下去。自己是来谈判的，可不能还没开始就矮人一头，想把我直接翘上了二郎腿。还请总管大人帮我转告给秦川剑王西门大侠一句话，如果不马上见我，他会错过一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听罢，总管先是一愣，紧接着就满口答应了我的请求。待总管离开后，刘振辉很是好奇：师弟，你说的千载难逢的机会是什么呀？对此我直接转移起了话题：师兄，我们现在空闲了，不如就在有钱人家好好补充一下身体吧。可就在我大快朵颐之际，总管就急匆匆地闯了进来。家主说现在马上要见两位少侠。很快在见到西门玄天后，我和刘振辉刚要做自我介绍，就被西门玄天厉声打断：别说这些没用的了，你们为什么要和黑龙帮进行比武？我则表示当然是为了重新树立江湖的正气之风。西门玄天继续追问：你们既然这样打算，那为何还要与下武门联手散播谣言？闻此我立马装起傻来：我完全听不懂您在说什么呀。西门玄天愤怒表示：最近不知哪来的谣言正在快速传播，人们都把崆峒派和黑龙帮的比武上升到了正邪两派的较量，而赢得胜利的那方将会制霸江湖。同时九派一帮和六大门派也都收到了邀请做公证人的书信，难道这一切都是偶然吗？闻此我内心一阵暗喜，是4月办事果然干净利落。原来此前我对下武门的提议正是要求他们帮忙散播谣言，并且让所有人都知道比武的事情，然后再送信给各大门派当公证人。林月香当即明白了我的意图，你是想把事情搞大，让西门世家不得不出面当公证人啊。但李少侠，我们下武门可从来不会做赔本的买卖，我就算接受这个提议，太上门主也不一定能接受。然而我早有准备，这是这次的报酬，还请您转交给太上门主吧。林月香见此顿时来了兴趣，虽然有点小，但纯度这么高的夜明珠属实难得一见啊，这样我们的买卖就算公平了。眼下唐门、青城、峨眉都愿意做公证人，而作为甘肃省第一门派的西门世家，如果不同意的话就太丢脸了，所以西门世家只能被迫做公证人。此时西门玄天直接道出了心中推测，下武门最擅长传播这种谣言，通过这个谣言
获利最大的就是崆峒派。崆峒派和夏武门联手，难不成是我说错了吗？然而我却有恃无恐。你有证据吗？如果只是猜测的话，就太不讲理了。说罢，我就露出了一抹邪笑。太上门主赤四月亲自出马，当然不会留下痕迹了。不出所料，西门玄天当场给予否定。但是传出这场比武是正邪之战，如果你们输了，别说黑龙帮，整个正派都会陷入危机。说到这，他右拳猛然紧握，下一秒就狠狠地击碎了桌子。你们既然想要比武，那么就让我亲自试试崆峒派能不能赢下黑龙帮。同时，作为江湖前辈，也让你们知道一下什么是山外有山，人外有人。我只是略微运行了内力，老二就又一次站起来了。可让我没想到的是，这一幕竟被一名陌生女子全程目睹。就在我和刘振辉表明了来意后，西门玄天顿时勃然大怒。现在就让我亲自试试你们的实力。要知道，西门玄天可是将太皇霸力功和秦川霸皇剑炼制大成的化境高手，如今他只用了1成的气，身体就感觉像是被油压机挤压一般。难道他这是想要杀了我们吗？猜疑之际，刘振辉竟拼尽全力站了起来。请您不要再说这种无视本派的话了。就算本派没落了，但并没有失去对付邪魔歪道的能力。见状，我满脸诧异，师兄居然撑住了西门玄天的气波，真不愧是天才啊！而西门玄天也有些意外，实力不错嘛，但仅凭这点就以为能得到我的承认吗？说罢，他左拳向下一挥，下一秒一股强悍的气波就从我们头顶压下，恐怖的力道更是直接将地面击碎。对此我不禁暗骂：西门玄天这个疯子，他是想压死我们吗？这么强大的力量，就算是师兄也不行啊！而刘振辉正在努力思考应对之策，到底怎么才能打破这股气波呢？小阳心法、三阴真诀、逆罗寻血功、二合神功。这时西门玄天突然大声叫嚣：刚才的气势都跑到哪了？你们要是继续发呆的话，今天可是会难逃一死的。然而刘振辉却并没受此影响，一定会有办法的。崆峒派的武功在颠倒阴阳时可以产生巨大的爆发力，但是崆峒派的武功只有强的妙力啊！想到这，他突然想起了之前山洞的奇遇，混元剑帝独创的武功并不仅仅如此。崆峒派的武功有些部分和魔功很像，但本质却是为了达到阴阳颠倒的手段。二合神功练得越久越有柔韧的一面。想罢，他突然醒悟，没错，崆峒派的武功并不只有强的妙力，而是强大却又柔韧，以混元为中心，配合二合神功和逆罗寻血功的妙力。于是他当即汇聚起一团空气，下一秒就朝西门玄天打了过去。而在看到西门玄天的压制之气被打散后，我满脸诧异，竟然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独创了武功。西门玄天对此也震惊不已。空气的流动，难道这个小鬼是天武之体吗？这时刘振辉突然开口：西门大侠，您仍然觉得本派是在逞匹夫之勇吗？然而西门玄天却在自顾自地说着什么天武之体，那个狡猾的老东西竟然藏着一头小老虎，却不显露出来。说到这，他态度瞬间转变。我很期待崆峒派和黑龙帮的比武。时间来到晚上，西门玄天独自一人站在阁楼之上。崆峒派的徒弟是天武之体，成为未来的天下第一也只是时间问题。难道崆峒派真的要东山再起了吗？不过作为甘肃第一门派，西门世家也绝不能输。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了一声呼喊，而在看到来人后，他顿时露出了和蔼的笑容。来人正是西门玄天的小女儿西门清河。听说崆峒派的弟子来了，他们怎么样啊？西门玄天告诉他，和自己预料的不同，他们很有骨气，而且我还同意了他们和黑龙帮的比武。闻此，西门清河的小脸不禁羞红起来。果然不愧是我仰慕的崆峒派啊！他们现在已经回去了吗？西门玄天解释，因为时间太晚的缘故，如今他们正在宾馆休息。听闻此话，西门清河便急不可耐地跑了出去。正派的先锋阻止了魔教大战的崆峒派弟子，一定会帅气逼人啊！而另一边，我正在宾馆外勤加苦练，今天多亏了师兄才能顺利解决，否则西门玄天肯定会用这个做借口取消比武。然而一想到刘振辉能瞬间独创武功，我又不禁动用起了内力，可不动还好，一动我的老二竟又站了起来，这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啊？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了一丝异响，于是我急忙蜷缩起身子，是师兄吗？你不是已经休息了吗？可当我看清来人后，那人竟大声地尖叫起来，谁允许你这个样子就靠近我的？登场了！我的第一正妻候选人终于登场了！就在我发现有人在偷看自己练武后，那人竟大声地尖叫起来：“你这个变态，居然是崆峒派弟子！”而我也一眼就认出了她是西门世家的小女儿西门清河。没想到大晚上会遇到这女人。见凤西门清河，徐夏灵出现之前被称为甘肃的第一美人，不仅偷偷憧憬着崆峒派，后来还成为了刘振辉的疯狂爱慕者。但刘振辉却没接受她的心，致使她彻底黑化，成为了一名性格极端的丫头。这时西门清河愤怒痛斥，顶着崆峒派的名头，居然练着不要脸的功夫。崆峒派的弟子怎么能做这种丢人现眼的事呢？闻此，我当即挺直腰板，要求他收回那句话，可换来的又是一阵呵斥：“你还是先想办法解决掉那个丢人的东西吧。”等老二倒下后，我直接与李巨争：“你应该也了解武林的规矩，偷看别人练武可是禁忌。”西门清河当即反驳：“简直是厚颜无耻，居然好意思说那种样子是修炼。”我一脸认真的追问：“真正的高手本应内外协调才对，我修炼外功的修炼法哪里错了？”可西门清河却认为我在狡辩：“你让女人看了不该看的东西，我现在恨不得立马追究你的责任，这让我不免有些恼火。有其父必有其女，今天我一定要让他长长教训。”
于是我当即提议，既然我们的意见很难达成一致，那么就用武林的方式分辨是非，追究责任不就好了？听闻此话，西门清河整个人都自信起来。你这是在向剑锋西门清河要求比武吗？正好我也想让全武林都知道你的无礼。眼看时机成熟，我当即提出条件，输了的人就做胜者的侍从女仆，如何？西门清河爽快答应，就算比武时你哇哇大哭，我也不会手下留情的。看着西门清河离去的背影，我则露出了一抹得逞的笑容，正好可以利用和这丫头比武的机会，趁机把西门世家踩在崆峒派的脚下。更重要的是，多了个装模作样的女仆，简直是妙不可言啊！画面一转，我和刘振辉踏上了回归本派的路程。这次来西门世家很成功，不仅解决了公证人的问题，还和西门清河达成了比武约定。可就在这时，刘振辉突然凑上前来，打断了我的思绪。师弟，我看你脸上带着笑，是在想什么开心的事吗？我硬生生的挤出一抹笑容。多亏师兄的努力找到了公证人，这不是一件值得开心的事吗？听罢，刘振辉瞬间乐开了花。谢谢师弟的夸奖，你能这么想，我简直太感动了。我则表示，这都是因为师兄是天武之体才办到的。你不是还当场自创了一门武功吗？刘振辉谦虚回应，那是利用混元一气功为基础自创的，我给他取名为混元功，不过到现在还只是个未完成品。师弟，你想不想学啊？学会完整的混元一气功之前，用这个也不错的。看着我诧异的神情，刘振辉继续表示，你可是我唯一的师弟，为了你我还专门做了个简单的口诀。说罢，他就认真的做起了教学，而我则在一旁有模有样的学了起来。很快在学会后，我当即对刘振辉表达了感谢。混元功虽然不如混元一气功，但却很适合崆峒派的剑法。更重要的是，想到这我就将目光锁定在了老二身上。用了这个武功，我的老二不会突然站起来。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原因，但却有种不足部分被填满的感觉。画面一转，我们终于回到了崆峒派。在将喜讯传达给师傅后，他很是开心，看到你们能完美完成第一次江湖行，为师很感动啊。在你们去西门世家这段时间，门派也接连收到了很多好消息。说着，他就将一沓书信摆在了我们面前。不知为何，本派与黑龙帮的比武竟变成了正邪之战，而且唐门、青城、峨眉还有衡山都愿意当公证人。闻此，我倍感意外。唐门、青城、峨眉这些门派一直跟黑龙帮不和，他们愿意当公证人很正常。但衡山派是代替崆峒派登上9大门派的门派，严格来讲和我们有恩怨才对。难道剑后尹雪兰也会来吗？在得到师傅的肯定答复后，我顿时露出了一副猥琐的样子。没想到机会这么快就来了，终于可以见到我的第一正妻候选人了。与此同时，衡山派一名门派弟子正津津有味地讲着掌门过往。那时尹雪兰掌门才年仅16，在后起之秀聚集的龙凤大会上，她在所有人面前宣布，她会嫁给能打败自己的男人，只要能战胜他，无论是谁都能成为她的丈夫。闻此，众弟子也满脸崇拜，不是男人选择女人，而是女人选择丈夫的破格宣言，简直是太酷了。女子继续开口，就这样过了数十年，依然没有人能打败掌门，而我们衡山派也借此成为了9大门派之一，所以我们要对剑后尹雪兰掌门抱有感激之心。就在这时，一名女子突然缓缓走来，别说这些废话了，准备出门吧，我们要去参加崆峒派的比武。说话者正是衡山派掌门剑后尹雪兰，这让女人很是不解。师傅，我们一定要去吗？崆峒派和黑龙帮与我们比起来只是小门小户。话没说完，尹雪兰直接打断，这可是正邪之间的比武，为了正派的体面，身为9大门派之一的本派当然也要参加，而且这也是为了我们衡山派着想。